知唔知咩係神？神都係人，能夠做到人做唔到嘅嘢，佢就係神。在电竞元年后 ，Faker 给新一代观众留下来的印象是什么呢？是最高的山，最长的河，是毫无疑问的荣誉 GOAT， 是数位码的皇帝，也同样是 T1 亚萨西的欧尼酱。 까치발을 저기서 하겠어요, 여러분. 앞에 민석이 있는데 까치발 하면 안 돼요. 他是英雄联盟无上荣光，是一切道路的终点。可正因为他的职业生涯太长，他的高度太高，使得太多观众忘记了 Faker 除了是所有选手的榜样外，也曾经是同样摧毁所有对手梦想的大魔王。 Faker 你要干什么？太猛了 Faker！The unkillable Demon King, unkillable one more time。 奴らに支配されていた恐怖、鳥かごの中に囚われていた屈辱。 Faker is forever。 大家好，这里是元某人的 S14决赛复盘，久等了，米娜桑，很抱歉啊，这期复盘来的那么晚，理由呢放在视频最后了。好在这期内容不算短，建议大家先收藏，慢慢看。那 S14对于卫冕冠军 T1 来说其实不那么好过，虽然常讲世界赛的 T1 永远不能用种子顺位来评判，可一整年的场外因素加版本走向，还是让所有 T1 支持者都捏了把汗。包括世界赛上拳头即便削弱可依旧存在的换线战术，那都是对 T1 去年夺冠的双边路强线拳打法有极大的限制呀。好在世界赛呢有足够长的时间给 T1 去进化，版本英雄池不适应，那就努力在已有的牌库里找合适自己的解，这是 T1 只要参加世界赛就能保底4强的常胜秘诀。于是今年啊，我们看到了不那么主流的霞、维鲁斯9桶，甚至水鬼巴德。在半决赛，他们击穿了许久未胜、堪称克星的奸计。决赛，他们要面对的对手是我们 LPL 赛区的1号种子标具。标具呢，也不是让粉丝省心的队伍，从 MSI 到石油杯，到夏季赛，再到瑞士轮。很长一段时间，标具都在疯狂的玩弄粉丝的血压。好在啊，挺了过来，走到了这里。正如标具中单 Knight 所言，这个8强接下来都是 BO5 们，我觉得大家都可以相信我们BO5实力是非常强的。有容错的BO5确实是标具擅长发挥的舞台。8强战3-1击溃 LCK 的1号种子韩华，3-0复仇去年淘汰自己的微博。气势与信心是标具最需要的要素。连战强敌当下无疑，全队已经到达顶峰，所以这场决赛注定载入史册。可你不管怎么翻开英雄联盟赛事这本老书啊，扉页上大家能看到的第一句话永远都是得蓝色方者得天下。因为在存在1强强势英雄的情况下，红色方往往要承担额外的版本班，而版本从未真正意义上的平衡过，所以在抽到红色方的标具，似乎在一开始就陷入了劣势。但作为10年鏖战，时隔1000多天的中韩大战决赛，那岂会那么简单呢？大家都知道 T1 是全世界最擅长发挥红色方 counter wave 的队伍，尤其是辅助 carry 1E 的英雄池，往往是 T1 出奇制胜的关键一手。所以第一局 T1 吃蓝色对于 BLG 来讲并不算坏事，反而是一个机会，因为他们比 T1 具有更贴合版本的英雄池。当下有2大版本英雄是红蓝争抢的重点，永恩与阿罗拉。对于所有队伍来讲，如果我红色方每次都要承担阿罗拉与永恩这样的双班，那第一轮就只剩1个班位能用了，这 BP 压力自然太大，所以会有队伍选择双开这样的策略，咱各拿1个，但2个英雄哪个更优质是看队伍的。对于 BLG 来讲，双开反而会把 BP 变得复杂，因为 T1 存在永恩的上中双摇摆，所以 BLG 想要破蓝且为后面的 BO5 打好铺垫，最好的策略无疑是放永恩来解。毕竟 Faker 啊，夏季赛的 AD 英雄表现大家看在眼里，虽然永恩 Faker 能玩，但别忘了 BLG 同样善于解永恩。Knight 在本次世界赛展现了恐怖的英雄池，掏出过12个不同的英雄，是所有中单里断档的第一，所以依托 Knight 英雄池来做破局点，它是一个很好的策略。中路节省出来的班位还能留给 T1 状态火热的下路组，一旦标具能够率先破蓝，先声夺人的拿下第一局，解了永恩，那么这个 BO5 他们就能逼迫 T1 在蓝色方也将永恩放上班位。但说的简单，要做到就可没那么容易啦，毕竟 Chelvy 也有同样的如意算盘，结果却是被 Faker 暴揍。那 BP 博弈开始，
T1 首搬武器针对兵的同时抬高永恩，而在看到BLG老实的按掉阿罗拉后，继续跟班 Elk 的卡莎，这就是蓝色方的优势啊，可以选择针对对手的体系核心做反制。BLG 呢并不是奸计，在刷子英雄上左手没有右手Chelvi那么恐怖，所以即便BLG曾用过小火龙赢小虎的永恩，可 T1 依旧选择了忽略，这就是一个强度测试了。BLG 的第二手搬掉的是版本并不常见的打野位，这个英雄 S14表现中规中矩，但却是 Owner 的绝活。虽然很多人会有农夫三全的刻板印象，但 Owner 的位实际上已经是 T1 阵容构筑重要的一环了。这手班呢也很有小巧思啊。正常来讲，猪妹配永恩才是经典，可奸计此前给到 T1 永恩后 ，T1 并没有在前3手去出一个上中野去保他们单人线的强度，而是选择先拿下路2人组，把上野留在2人出。结果当然是奸计按掉了永恩很好搭配的猪妹兰博，可最后 T1 掏出的位加9桶，实际上效果一点不差。在 Faker 本次世界赛的2次永恩记录里，也都是搭配位，因为位的强开，包括打版本打野一哥蝎子，那都有不错的效果。所以BLG认为啊，针对女绝活拆组合比搬版本英雄更有效。毕竟版本英雄我也会玩，搬了反而还吃亏了。在 BO5 的第1局，这是一个非常好的尝试。当然 T1 并没有因为BLG制造的变数改变原本的策略。这个永恩我当然要拿，我才是蓝色方，我才是出题人。T1 呢把目光转向下路，主动办掉了滑板鞋，逼你去办艾希。BLG 要是第3手还搬永恩，那 T1 就还能抢走蝎子或者艾希。那蝎子是打野一哥无需多言，而艾希则是一个在淘汰赛大放异彩的英雄。从世界赛总胜率来看，已经是和永恩差不多持平的好数据了，是版本当之无愧的强势选择。可以说在逼 BLG 做艾希和永恩的2选1，但 BLG 的反应非常强硬，没有因为 T1 办了卡莉斯塔就跟班艾希，而是转头搬掉了姑妈 UC 的招牌维鲁斯。这手就很变态了，因为 T1 的板子就是1抢永恩，然后我用维鲁斯去解你拿艾希。可现在如果 T1 不拿永恩，而是抢艾希，那么 BLG 就可以拿走永恩加蝎子，再去搭配像镜啊 EZ 炸弹人这样的挂线下路，那 T1 就很难接受了。所以 T1 就只能1抢永恩，可这样 BLG 拿下优先级极高的蝎子与没有维鲁斯对抗的艾希就水到渠成了。没有天敌的以2换1当然是 BLG 小赚，但这个赚有一个前提，就是 Knight 有英雄能够顶住 Faker 的永恩。这个版本的永恩在1001的攻速鞋后就能迎来自己的强时期，线权稳固，单带能力强，打团还厉害，突出一个很赖。即便是 S14 经常被拿来打永恩的小火龙，实际上胜率也就那样。更符合 Knight 的选择的其实是阿卡丽。那 T1 的2、3手走的就很平稳了。在当时版本的上路3巨头是武器纳尔加兰博，三兄弟我们仨，武器已经被搬了，那兰博纳尔之间主要就看 ID 嘛，强度区别不大。可由于纳尔有一套前期攒怒扛越塔的套路，所以相比于面对换线越塔无能为力的兰博会好一些，他也能够去单带嘛。但更吃的是队伍的运营，而且有塞拉斯存在的话，纳尔啊不好先出，因为塞拉斯偷纳尔大招超级变态，可塞拉斯打永恩呢又很难受，所以 T1 觉得你因为团战而不要前期线权，我完全可以接受，于是就2、3手直接纳尔加猪妹了，把单带端优势拉满。在没有武器的情况下 ，BLG 已经没有合适的牌库在边带上能够同时处理 T1 的单带线。就如果 T1 上路是兰博，我可以考虑阿卡丽边线突破，但纳尔就算了吧，我就干脆加码团战了。BLG 的 BP 突出一个直来直去，不跟你搞什么扎实中庸那一套。猪妹、永恩、纳尔大招都很好用，那 Knight 就直接锁下塞拉斯。塞拉斯打永恩难受在消耗上，此前 Chelvi 为了赖线甚至都带了不灭，压力可见一斑。而 BLG 这样选就是纯粹相信左手自己的对线实力了，也没问题嘛。毕竟这次世界赛左手此前的发挥确实没话说，自信就是 BLG 非常重要的元素。前3手出完 ，T1 最让人忌惮的下路 counter 威胁还在，可拿到艾希，还有2轮先抢权的 BLG， 自然能够很舒服的逼出 T1 的2个辅助班。没法子，版本 AD 都没了，辅助再给 BLG 好打的组合，那 T1 下路就没法玩了。卡莎呢，已经 T1 自己按掉了，而 BLG 也很懂得跟按了炸弹人，那此时已经没有 AP 下路留给 T1 了。如果是一个版本主流的 BP 逻辑，那在已经拿到永恩纳尔的情况下，最好且最符合 T1 配置的下路选项，自然是下路我单挂一个 EZ， 我解放辅助的游走去投资到上半区。EZ 虽然有最合适出场的画面，但顾曼 UC 没有这么选，这不难理解。在 EZ 最强的夏季赛，顾曼 UC 都只选了4把，其中仅有1胜。比起硬拿不那么顺手的 EZ， 不如眼神坚毅的来个德莱文强拿线，或许更符合顾曼 UC 的调性。可 BLG 呢是很鸡贼的，先拿走了上路的兰博，我把辅助位的 counter 留给欧恩，在没有足够强势的搭配情况下，2个5位1助纯是 BLG 的提款机啊，所以最后 T1 只能很中规中
中举的来了一个女警加布隆，女警可以抢一部分线，而布隆虽然没那么符合 Keria 的调性，但在团战反制上打 BLG 这种偏短腿的阵容还是不错的。何况我有小薇恩纳尔，后期呢双射手配布隆肉搏也很厉害。T1 不拿，选个拉克斯，那欧恩要是机器人派克就难受了呀。短腿下路打 BLG 的上中也是很难发挥的，而自己拿硬辅呢 ，BLG 拿软辅恶心你咋办？何况 T1 也算个菜刀队，给 BLG 拿布隆自己也很难受，所以以抢代班毕竟是 BO5 的第一把，没必要打太凶，这就给到了 BLG 一个机会。布隆女警其实是下路挺笨重的组合，而长手辅助也都还在。如果欧恩这手出女明星或者巴德，都可以为下路线权大大加码。但和 T1 一样，第一局 BLG 拿到的阵容相当适合他们发挥了。欧恩这次世界赛呢也没那么稳定，我也没必要铤而走险啊，所以也同样求稳的选下了一个中庸开团的瑞尔。第一局嘛，双方的 BP 都比较克制，也都想试探一下。我们都知道 T1 是一支极其擅长转线的队伍，一旦拿到线权，率先开启转线，那么没有对手能够跟上他们的节奏。而 BLG 相反 ，BLG 擅长于抓机会、抓对抗，更依赖临场的操作去破局。所以第一局的核心关键就在双方谁能够把对手逼入自己阵容擅长的节奏里。而想要把对手逼入自己的节奏，就需要看前期资源点的博弈了。毫无疑问，在这个换线存在的版本，一级的设计往往决定了游戏前期的所有走势。由于今年地图进行了相当程度的修改，那就请允许我多花一点时间跟大家多讲一下。按照2点之间直线最短的原理，从泉水出发抢占最关键的这个中路要道，最快的路径毫无疑问是这个直达。但 S14版本的改动，河道口子的草丛更为宽阔啦。你争夺中路草丛后很难继续作为下一个进攻的跳板，因为这里地图的空间太大，留人太难。而红色方就会有一个额外的优势，那就是他多获得了一个这个草丛作为防守的阵地。蓝色方如果要进攻红色方的蓝区，这个口子要面临有视野打无视野的压力。这也是为什么几乎所有的队伍在蓝色方进野区主动去换线，都会选择进攻红区而非蓝区。除了驱赶对方打野外，地形造就的难度因素也是一个关键。对于 BLG 来说，这个阵容他们肯定不希望换线毕竟兰博面对换线是毫无办法的。而换不换线呢？这个主动权又在 T1 手里。可 BLG 这个队伍被动等待从来不是他们的底色。艾希这个英雄由于被动的减速加上天赋行进速率，他能够做到 W 减速后直接靠普攻无限追击。关键是追击距离和目标在哪。T1 的整个站位是非常标准的防守站位。这里补充个知识点，如果一级选择站在这个Chovy急眼位来作为防守，那是很容易被这个转角卡视野直接留住的。所以比赛里呢，真正守野区的安全站位其实就是 Gumayusi 站的这个位置。这个位置非常实用且常规，但 BLG 有备而来。双方打野在上河道其实已经打了照面了，而上单更是隔草相望。同时 BLG 的下路也第一时间摸进了中路草，虽然这个位置看不到 Faker， 但已经确认了上野位置的情况下，下野区最多3个人，而3个人都蹲在这个草里的概率是极低的，大概率会是一个常规的防守站位。所以 Knight 的塞拉斯直接 E 技能过墙，找到了女警的位置。随后呢，等好第2轮 E 技能的 CD 配合下路完成了这波围剿。左手这里的处理是很细的，Gumayusi 肯定不会一开始直接就裸交一个闪现，这样就白亏。他想的肯定是找 E 技能的角度拉开，而塞拉斯 E 中后是马上进草丛卡身位，甚至卡好草丛距离 S 了一下，没有出草，导致丢失视野，也没有给到女警 E 减速的空间。如果女警选择点眼，那么 Knight 也能第一时间知道。而 Gumayusi 此刻手里有 E 有闪，可一瞬间他犹豫了，因为你白交闪甚至学了 E， 那么下路线权其实就拿不到了。可这一瞬间的犹豫给了欧恩操作的机会。在走出草的瞬间 ，Gumayusi 丢失了草丛右侧的全部视野，而欧恩隔墙 W 起跳。虽然女警能够看到 W 的红色线圈，但是看不到瑞尔的起跳抬手。此时才赶忙交 E 技能的 Gumayusi 直接被瑞尔给踩断了。那你再想交闪就太晚了。Elk 闪现收下了这个人头 ，BLG 开局就从下路打开了缺口。实际上这不是 BLG 第一次在红色方使出塞拉斯上墙的战术，在8强面对韩华时就有过一模一样的走线。很多人不明白为什么在 T1 有布隆的情况下，塞拉斯还敢直接上墙。其实理由很简单 ，T1 3个人出门不去抢这个中路河道草，而是3人集结蹲这个草的概率是极低的。而抢到中路草的 BLG 其实他很好猜 T1 的站位。T1 毕竟没有天眼，他们不可能说我为了一个未知的 gank 而丢掉本应该拿到的地图信息。何况真3v3打起来BLG 也是不虚的。所以这种战术尝试对于 BLG 这种刀尖舔血的队伍来说相当正常。
多聊这一段呢，主要是看到很多人说 BLG 他是抄了兼辑教练团的答案。那篇文章我赛前就看了，实际上它只是一个巧合吧。这里给大家解释一下流传很广的所谓 T1 站位图。这里 B 其实是 bottom 的意思，在游戏里是射手， S 则是 support 辅助位。那这篇文章其实聊的主要就是中期男爵团的视野站位，其实跟一级站位设计没什么关系。这篇分析本身也并不复杂，甚至不是所谓的兼辑2队的教练，而是更不知名的青训营教练。BLG 呢肯定是分析过兼辑的比赛的，但 BLG 也不至于要靠一个青训教练的情报这么落魄。那回到比赛，公安 UC 一级学艺还掉了闪，那下路对线没法玩了。女警开局失去推线的权利，加上下野区也有 BLG 开局入侵流的眼，那配合后面艾奇的鹰击长空，可以讲 BLG 一开始就获得了关键优势。而且更重要的是，本身对线极其难打的塞拉斯得到了一个助攻，这样6个兵就能够直接2级了。别小看这点经验啊，对于塞拉斯来说，3级前能吃多少刀是直接决定后面坐不坐牢的。本身永恩就是多兰剑加不灭，那前3级就是要压爆塞拉斯的。加上 Faker 呢，很团队的把第一个眼明牌点在了 F6处，这让左手能够非常安稳的把线控在了塔前，那补刀压力就小了很多了。Faker 最理想的线一定是把线推进塔，随后呢回推再控线。Owner 是名牌的刷野路线加下路没线权，那 Faker 要提防打野的同时就很难再压制 Knight 了。可以讲下路的小雪球连锁到了 T1 本身该拿到的优势。3分50秒可以看到，左手用2瓶药加丝血的代价，终于将线清完了。此时补刀甚至还反压了 Faker， 在对线的处理上，左手表现完美。而这个时间点回城对永恩来说很难受。永恩第一轮回家最好是有1100的攻速鞋再加一个眼，可塞拉斯先回，永恩就不得不跟了。这个时间段400块的小黄书加300块的鞋再加个眼差不多了。结果左手是靠着助攻多掏了个戒指，甚至卡着 TP 多买了1瓶血。这出装就是要换血杀人啦。此时呢，反曲弓的永恩要想继续压征服者塞拉斯，就得拼操作。双方再次上线换血，永恩马上就吃亏。先是 E 技能没能躲掉塞拉斯的 E， 只能靠着自身骸骨加不灭硬压血量。那正常来讲，有不灭的永恩换血还是会赚的，但左手的细节拿捏得很到位。Q 永恩身后，逼永恩往塔外走，同时弑君突刺没有常规的等征服者叠满后再交，而是在永恩 W 出手前就先交了。在永恩出护盾时，塞拉斯不平 A， 直接往后走位，让永恩吃小兵伤害，甚至卡好了永恩盾消失的瞬间出的平 A， 可以讲输出没有一点浪费，整个换血过程也只给到了永恩出1次 Q 的机会。这波血换完，塞拉斯线权稳了，因为永恩的血量已经是危险线了，不能再做主动换血了。如果说下路和中路的优势稍微可以讲是和一血的伏笔有关，那上路兵则在悄咪咪之间完成了对宙斯的压制。把镜头切到上路，可以看到这波勋在出击前纳尔已经是很难受的局面了，并不是宙斯玩的不够谨慎，而是兵实在打的有足够的压迫感。宙斯呢是3级推完选择了回城补给，那兵利用线进塔回推后，也顺势补了一个河道眼，补了河道眼就算了，他甚至还去 T1 野区把 Owner 的探照给打了，这样呢就确保了自己的眼不会被排，猪妹给不到他压力。同时如果宙斯去做眼，那自己的眼也能够看到，这就给了叫打野来盾的空间。而更重要的是，宙斯在回推兵线的过程中又被兵消耗了一波，这波消耗直接导致了被抓，线不好状态差就是一个死局。其实兵后续的处理挺粗糙的了，闪现到了给宙斯踩头的地方，但问题不大，兵线和血量实在是太好了。于是开局5分钟，上中下 BLG 3路开战，通过自己最擅长的对抗想限制 T1 在本次世界赛大放异彩的转线，但其实做不到了。宙斯虽然死了，但手里还有 TP， 下路虽然看上去打得很凶，但你不可能针对女警布隆有太多想法。T1 依旧在潮虫刷新前完成了3路的先动。T1 的运营很对，布隆直接来中路推塞拉斯的线，塞拉斯面对这种情况只能干瞪眼而此时呢 T1 的下野已经在开始打潮虫了，这就是 T1 的转线而 BLG 的野辅已经交闪，这波潮虫 BLG 即便来接 T1 一样有操作的空间。但欧恩这波细节拿捏得很好，他先是隔墙插眼确认了布隆的位置，而 Carry 虽然知道有人在河道上给了眼，但并不清楚具体有谁。而欧恩站的这个拐角对于 Carry 来说是完全的视野盲区，欧恩海克斯蓄力在布隆走出草看到人的一瞬间就已经太晚了。其实 Carry 的判断和操作都没有什么问题，毕竟我是布隆，如果看到这个针眼就绕走，那就相当于白送掉了中路线权带来的这个通道。可蝎子加瑞尔的连控反而让布隆连举盾的空间都没有，布隆交闪阵亡。本来 T1 的先落位潮虫是占尽主动权的，猪妹还有惩戒，布隆不死起码2重，可BLG的主动出
出击，打断了 T1 的运营构想。更伤的是女警，女警这个英雄实际上在4件套以前，她的爆发和作战能力是极弱的，是很标准的运营英雄，得靠兵线来滚经济的雪球。结果呢，被拉去跑线，节奏自然是很亏的。而7分钟已经拿到发电机加戒指，发育完全没有被影响的塞拉斯，那就很容易找单杀了呀。所以女警即便她先到了下路，看到塞拉斯来后，也只能后撤。而中路的艾希在拿到攻速鞋的情况下，面对还没有回过家的永恩，完全也不虚啊，甚至还反手打残了想要消耗的永恩，推线阵容反而被消耗的要回家了。T1 的转线节奏突然变得非常难受 ，Faker 在8分钟第2次回家，甚至掏不出攻速鞋。永恩女警本身就吃发育节奏，结果打着打着对线就要掉线了。BLG 反而开始利用塞拉斯的战力控资源，第一轮交锋上虫和龙都归于 BLG 了。对于 T1 来讲就很伤，完全的放资源是不行的，尤其在永恩和女警的发育节奏都受阻的情况下，你即便去打资源置换，自家成型也会比常规时间要晚，所以 T1 必须要在2轮虫前抢回节奏。但 Knight 此时展现了他对于局势的掌握力，先是中路清完线后，进下野区护着下路推线，这样 T1 即便中野辅3人也不敢轻易对起点的 BLG 下路2人组出手。而永恩面对 BLG 的下路推线，你单挂的压力也很大，布隆脱不开身，可布隆不在呢 ，T1 的中路线也不敢推啊，万一塞拉斯从哪个角落窜出来，女警就没了。为了保永恩发育，女警被迫再度换线回下，这样永恩一来一回刀就掉了很多了。本身几乎平刀的中路，在第一波潮虫团后，永恩反而落后了接近20刀。T1 的换线是被迫的，那自然是 BLG 有先推的权利。如果说 T1 喜欢用运营来获得线权，那 BLG 无疑就更擅长于换血拿线。比起 Chelby 的不灭塞拉斯 ，Knight 的征服者塞拉斯在优势后换血能力肯定更强。此时发育不良的永恩就已经站不住线了，而 Knight 在扩大优势上也有一手。在双方下路都回城准备去第2轮潮虫时，他并没有回家补给，而是转去下路再推了一波线，这样就逼迫了 T1 分人去下路接线，掏出全场第一个成装的塞拉斯，无论是 TP 打团还是继续边线施压，那都可以嘛。但 BLG 这个队伍懂的都懂啊，有运营空间，想的永远是马上转化为打架的机会。在3路有线权的情况下 ，BLG 居然选择为了一个河蟹硬扩左手来抓这个猪妹。说实话，想拿到这个猪妹的击杀，多少有点困难了，在这个时间段。反而是永恩呢，下路反手偷了波镀层，而古马 UC 更是辕门射戟，再次抢走了一条潮虫。劣势下 T1 的运营处理还是很到位的，他们虽然无力打团，但女警卡好了从潮虫回到中路的位置。虽然艾希能顺势转上路吃镀层，但中路塞拉斯就得从更远的地方绕回去了，中路直接掉了2个镀层。可 BLG 运营糙归糙，但通过操作抓机会的能力也确实强，他们一路都是靠着操作来逆转运营上的缺陷的。左手中路利用推棒直接一中女警，打了一套，将 Guma UC 打至大残，这样就争取到了一个让自己喘息回家的机会。不然后续面对布隆女警的无限推线，自己是会被锁死在塔下的。可 BLG 以为这轮交手已经结束时，沉寂10分钟的 Faker 和宙斯选择了出手。此前潮虫团留下的视野捕捉到了塞拉斯的回城与蝎子的位置 ，T1 马上在上路狂拼信号。在欧恩和 Elk 眼里，这里不过就是宙斯想皮一下，打断回城节奏，恶心你一下呗。但实际上T1 从看到塞拉斯回城的瞬间，就已经决定要从下路双人组打开缺口了。这波宙斯的操作细节全部拉满了，在普攻假一 A 辅助的瞬间，闪现变身推，随后 Q 技能意识2鸟，直接将 BLG 下路双人组减速。那由于 Elk 是有2速鞋的，所以宙斯没有继续普攻，而是直接用大纳尔的模型去卡身位，让 Elk 即便交闪现也完全拉不开距离。随着 Faker 跟上风尘绝念斩，泽元也只能无奈的喊出：“你说你招他干什么？这一波主要没技能啊！”只能说这是一波教科书级别的防守反击，从决策到操作都极为合理。仅仅用2层下路塔皮为代价，就得到了一个舒服的配线加人头，一波回了口大血。但即便如此，永恩在这个时间段经济的需求还是太大了，攻速鞋和破败的价格还是太贵，这让 T1 在峡谷先锋刷新的关键节点依旧不能主动接战。在 T1 的阵容视角里，这个时间应该是女警拿着优势带队推进的时间，但很可惜，Guma UC 的女警虽然已经将中路塔点到丝血，但她同样和永恩缺一个回城的轮次，所以 T1 选择放弃峡谷的争夺，转而去控龙，这个选择同样可以接受。中一塔一丝血，我有没有峡谷区别不大，而 BLG 的阵容后续你要逼团就只能靠速龙嘛，那我单带的阵容拿一条龙，对 BLG 的提速是有很大限制的。我们可以注意到，在上塔掉了以后 ，Faker 补出了破败，此时单人线是可以起势了，但他没有马上去接上路线，而是站在自家中2塔，看双方的动向来决定自己下一步的动作。T1 用视野是已经能够确认BLG中野位置了的。
可正因为有了这个不露面的永恩，他们才有了让姑妈 Uzi 推线摸中塔的底气，而宙斯也给出了兰博大招清线的这个信息。在 T1 的站位下，只要 BLG 中上有一个人摊边线，那么中路 T1 就能白嫖一个中塔。但他们还是低估了 BLG 反打的意愿，艾希直接大招起手，直指没闪的纳尔。卡墙了吗？就是这个位置被留下来了。他左是刚变小的时候点不了怒，给了一个鸟盾，这种的专注就直接拉到一个人头，正面抢进来之后 Q2 也倒，后面还能再捞一个吗？可以再捞一个。这个闪现大招走了，这个位置逃跑的路线选择的非常好，但是发现古巴伊斯也倒了，奥克拿到了3杀。T1 这个时间段啊是不能接受打5v5大团的，女警永恩纳尔此刻都是虚逼，拉扯拿经济才是重点。这波兰博虽然没有大招，可他出现的位置卡死了 T1 撤退的路线，BLG拿下3杀，随后利用峡谷先锋连破 T1 2座中塔，女警这个英雄就彻底失去了所有战线的价值。这波不常规的铁血反打，直接将经济从小1000拉开到了4000。更关键的是啊 ，T1 的整个带线节奏和布防节奏已经被打乱了，只能说抓机会找击杀，断你运营节奏，这是属于 BLG 最擅长的领域。蝎子塞拉斯先击杀了来做深入眼的布隆，正常来讲 BLG 顺势进攻上2塔，那兵应该是会放弃掉下1来去守个2塔，但兵的消耗余差减速到了 Faker， 单杀 Faker 的成就近在眼前啊，并直接杀心顺体。 Faker 在赛后接受采访，回应阿斌：乾坤未定，你我皆是黑马，不公平，不公平！闹铃一响，你我皆为牛马。我操！外挂！从上帝视角来说，这波兵稍微缺了点纪律性，尤其眼位已经捕捉到了女警的动线，但竞技毕竟不是照本宣科，自信与操作往往能够逆转和打破局势的平衡。只能说这波结果是好的，但是过程略微可惜。实际上，勋和奈特也差点将宙斯包围，但 Faker 瞬间判断 call 来了宙斯，不但让宙斯逃出升天，还从这波下路补了一口大血。虽然永恩废了，但纳尔发育是反超了呀。可这场是毫无疑问属于奈特的局，他没有选择主流的推棒加星界这么一个半肉 CD 的打法，而是把输出拉满。第2件开始走影焰了，在单带角度呢，半肉塞拉斯其实给不到太多压力，只是打团的容错率更高。可奈特的全爆发出装就能有单杀纳尔和永恩的空间，而且 T1 阵容本身是偏持续拉扯的，爆发本就不足，他只要出到表，他也有团战操作的空间，只是 CD 略短就非常的吃技能的命中率。只能说左手啊，优势上嘴脸确实太厉害了。虽然 T1 最大程度的在和 BLG 做资源上的置换，但对于大局来讲杯水车薪。19分钟 BLG 就已经破掉了 T1 所有外塔，而由于塞拉斯足够强势， T1 设想中的双边带只剩宙斯这条路能稍微带那么一下。虽然纳尔的经济反压了兰博一头，但对于摇摇欲坠的局势来说还是杯水车薪。目前 T1 只能期待 BLG 在男爵处犯错，毕竟 T1 手里好歹还有一条龙嘛，短期内龙魂压力不大。但优势方的 BLG 或许有些莽撞，但绝对不缺乏手段。23分钟，左手塞拉斯回城补出了关键的护臂，双方全闪全技能，我们就看 BLG 是如何处理男爵的。BLG 先排掉了男爵处的视野，随后开始压野区，将 T1 所有人逼了出去，依旧是熟悉的艾希起手。这次古马 Uzi 不敢怠慢了，直接净化抵消，将 T1 逼出野区后 ，BLG 回头逼男爵，但 T1 龙坑外的视野看到了 BLG 的动向。T1 的应对也很标准，有 TP 的永恩吃红，而纳尔在上路叠怒，剩余3人啊不走野区，而是从宽阔的中路进去。布隆加猪，只要位置卡好 ，BLG 也很难直接威胁到后排。但奈特把一切都算好了，他卡住完美的视野死角，甚至躲过了 T1 补上的高台眼。当 T1 注意到他时，已经来到了脸上，没有嘟嘟保护，你怎么遭得住啊？哎，你好やれ周りの流し。这什么东西？被开团，完全是关到了，你没有进化，直接拿到古白西的人头。大龙先拿下来，很稳很稳，吃了打团，啊这边阻隔一下前排，蝎子起了前3，漂亮连扶都倒，再来一剑，打完之后再往前，随着奈特对 Faker 的单杀，第1局比赛也彻底失去了悬念。18比3，必要去打出了一场很长士气的碾压局。而更重要的是，这是一场给了永恩的红破蓝，可谓是直接改变了整个 BO5 的风向。对于 BP 来讲，没有什么比拿到版本强势还被碾压更让人丧气的了。可以说，第2局 T1 必须要在蓝色方拿出有竞争力的表现。了解第1盘的进攻狂潮，T1有点挡不住，拿到大龙之后，而且就直接结束了比赛。
现在 T1 必须做抉择了。后面永恩的这个版本班，我蓝色方承担不承担？一旦承担，那蓝色方的优势就小很多了呀。可以说 BLG第一把直接就把젠지在世界赛都没做到的事情给做到了。 저희가 1세트를 지고 나서 그때 딱 정했었던 것 같아요. 차라리 이런 요네보다는 우리가 더 잘하는 쪽으로 가자. 对于 T1 而言，做出这样的选择并不纠结。BO5 的第一场往往就是 T1 喜欢的试水温环节，而 BLG 展现的强大兑现能力与抓机会能力，让 T1 决定将比赛的节奏往前期靠。既然打运营和单带不行，那我也来跟你上对抗。 第二局在继续一半武器后 ，T1 第二手直接将永恩按掉，这亏我认了。BLG也懂 ，OK， 那我搬蝎子呗。在没有永恩一抢后，蝎子的优先级就很高了。那我继续不给你高价值的版本英雄做一抢。 可这手反而给了 T1 出题的空间。上一场 BLG 很主动的办掉了不常规的维鲁斯，并且把 T1 下路组逼到了很难出英雄的局面上。这一局 T1 立马闻到味道，把下路的优先级抬了上来。哎，我主动办维鲁斯，没想到吧？我也抬艾希的优先级哦。在传统的理解里，艾希打滑板鞋是很不错的选择。所以此时 BLG 面临的选择其实是：如果我不办艾希，那 T1 就一抢艾希；而如果 BLG 选择艾希，那么 T1 就能无压力拿滑板鞋。 BLG 的答案和第一局是一样的，班位我不选你给我的选项。位在 T1 的体系里有很多的延展，除了狐狸位，还有位加列娜塔这么一个经典。BLG 不喜欢烧脑嘛，选择权给你吧。事实上，如果 T1 先拿艾希 ，BLG 也能够用卡莎、炸弹人甚至 EZ 来打，可 T1 却出乎意料的选择了一抢卡莉斯塔，而非艾希。 本身滑板鞋并不好打艾希，非常容易被拉扯。那这么一个反常规选择，就说明 T1 要掏家伙了。这艾希其实是毒药。上一把 T1 没有顶住 BLG 的攻势，我主动拿滑板鞋上对抗，把艾希拱手相让，说明 T1 做好了解艾希的应对啊。那 BLG 就陷入了一个比较烧脑的困境啊。艾希拿我可以拿，关键呢我要不要配辅助？众所周知 K 博士的辅助 counter 堪称一绝。要是欧恩先抢列娜塔，我去拆你卡列，我指不定会遇到什么奇形怪状的。加上欧恩此前那一次列娜塔表现也相当一般，你真去打 Keria 的卡莉斯塔加 Nico， 还真可能会坐牢。所以 BLG 想了下，算了，不抢列娜塔了，改拿兵自信的兰博吧。我个人从 BP 角度，这手兰博我是很不喜欢的，从阵容构筑上并不是那么合理。我觉得上路应该往后拿，但我还是要再次强调 ，BLG 是一个很吃选手信心的队伍，临场的判断、决策的果断都是基于选手对自身的自信来做的。英雄联盟不是斗兽棋，很多理论链条是可以用操作去打破的，不然 T1 也不会给姑妈 UC 一抢卡莉斯塔嘛。而 BLG 也同样是靠着自信才走到这里。可对于 T1 来讲，那你不要列娜塔，我当然就要了呀。卡列毕竟是这个版本实打实的 T0对线组合，可锁下列娜塔后，单人线要怎么出就决定后续的 BP 走势了。因为红3这个位置是可以既 counter， 然后又用2个班位让自己舒服的。比如 T1 如果出了一个上路纳尔，那么就会被 BLG 出塞拉斯反制，同时再补2个班解放塞拉斯的对线。所以蓝3最好就是出不怕 counter 的万金油。求稳来说，狐狸会是最不错的选择，毕竟兰博加艾希其实威胁不到狐狸，即便面对塞拉斯和加里奥也都能打，属于是自己对线舒服的 pick。相信我，这手拿狐狸啊 ，KDA 一定是不会差的。但对于 T1 此刻的局面也不会有帮助。Faker 是很果断的选择了上刺刀，塞拉斯强化自己队伍前中期对抗的同时，逼 BLG 去搬纳尔。而且因为你红3只有1个 pick 位，所以 BLG 虽然拿了加里奥，但无法配千珏。塞拉斯其实很讨厌加里奥，对线来讲是完全推不过的。可 T1 为了打出他们擅长的滚线打法，你下路就必须要有线权。想要阻止 BLG 这种善于滚雪球的队伍，最好的方式就是比 BLG 更凶、更早的掌握局势。毕竟英雄联盟不是一个只有对线的游戏啊，让 BLG 的重要 carry 点左手去玩加里奥这种英雄，对 T1 来说是好的呀。诚如我在石油杯分析 T1 时所说，在阅读对手上 T1 太精准了。站在 BLG 视角，只看前3手 T1 的 BP 是非常赌前期的，可在 T1 的立场里并非如此，因为宙斯还有牌。在今年和 KT 争夺最后一张门票的 BO5 里，宙斯就曾掏过一手奥恩来应对兰博，虽然结果略尴尬，但他确实有准备。BLG拿兰博最怕就是换线，而在封锁了侯泽、千珏这2个里奥好搭档后，打野剩的很少啊。此时 BLG 只能补战士打野，而 BLG 很自然的就锁下赵信嘛，就是一个无奈之选啊。因为加里奥虽然对线很好推塞拉斯的线，但塞拉斯这边的打野如果是赵信这种对抗能力超级强的 AD 战士的话，那加里奥是非常容易被抓死的。而 BLG 虽然拿皇子在团战画面上会好看一些，但实际上你面对卡
猎，你还是很难发挥的。所以这手赵信属于标准的以抢代班，没有办法的办法。加上 pick 到这里留给 Owner 的英雄也空了呀。在这场比赛前 ，Owner 本届用过的所有大英雄其实就剩个波比了。如果你真的只剩波比，那就是BLG的回合了。但大欧啊，也同样有牌。在本届世界赛，我曾经一度疑惑，就刚开始的时候，其实很流行发条梦魇，那 T1 理应是最擅长的队伍啊，但他们却一直不拿。此刻欧神终于露出了他的肌肉，小子别小瞧体育生的储备啊！梦魇杨澜一出 ，BLG 前3手难受了呀。艾希作为阵容的输出点兼节奏点，碰到关灯放羊，甚至还可能有正义登场的加持，那团战真活不了一点啊！而且要说卡莉斯塔虽然在过去的版本是标准的前中期英雄，但在这个打团很肉搏的版本下，能够出半肉的卡莉斯塔在后期的 carry 能力反而比大部分 AD 要强，因为他能自己找输出空间啊，所以看似很拼的 T1 前3手，往后看其实也更强。而最妙的还是梦魇这个点吧，它极好的限制了欧恩的选择。在理论上，布隆会是一个极其克制 T1 整体阵容的反制点。T1 的手很短嘛，又是主打肉搏嘛，那 BLG 如果是布隆配赵信，前期对抗能力极强，团战你冲进来我也不怕你。但他又有个致命缺陷，那就是对线打列娜塔和卡莉斯塔很坐牢，而欧恩的布隆熟练度并不高，甚至可能就不会。一个数据事实就是，欧恩是8强辅助里唯一一个一场布隆都没玩过的选手，所以对线不好打的情况下，欧恩更不敢拿了。同时，奥恩梦魇又限制了 BLG 出软辅想打对线的可能。如果大家有印象，8强时候 Fly 组过一套加里奥、赵信、艾希加女明星的阵容，这套主打的就是前排超级能扛，你越不过我前排，我慢慢磨死你，看似没伤害，但你也切不到我 C 位。当然分路上还是有区别的，只是团战画面是一样的呀。在 BLG 的剧本里，如果不是关灯放羊这么变态的团战阵容，那么 BLG 最后补一个萨拉芬妮，那么3路线权都会很舒服。可 T1 这上中野一拿，你只靠加里奥就保不住了，就死棋了。毕竟我双 C 都短腿嘛。最终欧恩拿走了阵容相对中庸但操作自己更自信的洛，此时留给 BLG 就只剩一个赢法，那就是 all in 前期，在梦魇倒6就抢节奏，然后利用兰博和艾希洛强海打团，把雪球无限的滚下去。而开局 T1 就送了一份大礼。T1 在有换线主动权的情况下，选择了主动出击。他们先是抱团抢了中路的2个河道草，将 BLG 呢逼回了自己的野区。这个很好理解啊，因为 T1 有奥恩，主动换线他们是不亏的。而后续的前压就是为了压缩 BLG 的信息量，让 BLG 无法判断自己是换还是不换。但 T1 没有算到 BLG 头这么提 ，BLG 呢并不能确定 T1 到底几个人站在这个草丛，不知道你会不会进。而欧恩呢带的是扫描，如果 T1 后续选择抱团进，那自己后撤就没信息了，所以 Elk 立马是往这个草丛补防，这样欧恩即便后撤，他还能继续视奸 T1 的入侵。可没想到 T1 入侵时 ，Elk 刚好走到了一个很舒服的位置。T1 的视角里，如果你下路都站在这个草丛，列娜塔给 E， 卡莉斯塔直接开滑，我就要杀你了呀！毕竟我多个塞拉斯嘛。可没成想呢 ，Elk 出现在了一个非常微位上，一个 W 直接命中2人，行进速率一加速，扭头就把列娜塔的 E 给躲了。顾曼游戏人傻了，不是哥们，你加速我减速，我还没目标滑，那这峡谷相对论不就等于我被禁锢吗？射程不够，想打打不了，想撤也肯定撤不掉。而 BLG 是一个见血就一定要封喉的队伍，3个闪现硬是把顾曼 UC 给脏杀了。前面说了嘛 ，BLG 这个阵容就是要前期对线的。艾希拿了1血，加里奥随便推塞拉斯的线，而兰博打奥恩肯定也是线权随便拿嘛。那这1血 BLG 运用得当，是很有机会直接从头运营 T1 运营到尾的。但2个关键先生撑起了 T1 前期的防守运营。首先呢是 Faker， 在 BLG 反打的时候他掉了一些状态，但 Faker 对局势的判断很精准，他看到 BLG 眼里只有滑板机，所以他胆子很大的选择了回头。如果有机会就反打，没有呢也能第一时间回城。否则 T1 要想判断 BLG 后续的所有动作，他们就得多补一个眼。而 BLG 也完全没有想到 Faker 他还敢回来，他们想找的是 T1 留下来的眼。开了扫描呢，结果一无所获。此时 BLG 当然会觉得 T1 并不能确认自己是否后撤，在换线局啊，信息太重要了。可 Faker 呢又看到了 BLG 后撤的信息，所以 Owner 才敢大摇大摆的回红区开刷。不但如此，由于 Faker 回城没有浪费太多时间，所以他还能有空隙去补 F6的眼。那这个眼对于 T1 的换线运营来说就非常关键了，价值在哪儿？我们等他就懂。那第2个关键先生就是抗压位的宙斯了，下路双闪还阵亡，接下来打正常对线就很痛苦，所以 T1 马上选择了换线。宙斯呢在换线的细节上拿捏的非常好。首先1级打起来的瞬间他就已经往中路赶了，所以他不会亏到线上的时间。同时在滑板节路头上路前，奥恩呢也不能轻易的路头，而这里BLG的细节就差点味道了。欧恩呢本
身是在扫描的，标剧担心 T1 选择灯下黑偷野，所以去让欧恩在蓝区做人肉眼，这没问题。可他上线时间没有卡好，不知道是怕蹲还是什么，欧恩选择了一个走最远的路去上线，这导致他比艾希上线还晚了。本来宙斯是不可能吃这前3个兵的，他看到 Elk 就点了草丛眼，就是想确认欧恩在哪。结果欧恩比 Elk 还晚上线，那宙斯乐了呀，我这3个兵的经验就不客气了，直接硬吃。虽然被打断，还是掉了很多的血，但起码吃到2个近战兵，够了呀。那这时我们把镜头拉回到兵这里，线肯定是吃不了的，所以兵帮打完野怪后也是老实的去往中路蹭线。虽然多揍了塞拉斯1炮，但人家宙斯在吃兵啊，自己肯定很难受。这时双方就在博弈了，博弈列娜塔到底什么时候会成？可以看到 Keria 已经消失在标剧的视野里，所以标剧呢也在拼地图，在猜列娜塔的位置。那 K 博士在干嘛呢？再等兵上钩，列娜塔一直在草丛里按 B 取消，按 B 取消。当信号出现时，他这样就能最快的速度回城。那这个信号是什么呢？那就是 Faker 开局放的这个眼。这个眼的目的就是看兰博的动线。如果兰博从这个眼往下走，那就是要配合队友越塔了。那列娜塔就马上回家救宙斯。而如果兰博没过去，那列娜塔就一直在这里按 B 回城，按 B 回城，我不走。这个 BL 剧明明已经扫描过的位置，出现了一根不该出现的眼，成为了 T1 逆转前期的关键。留给兵的决策时间本来就短，他只能赌啊，赌列娜塔真走了。所以他算了一下第3波炮车线进塔的时间，选择交 TP 回上路。因为列娜塔如果要救奥恩，那必然在路上。只能说BL剧赌错了，T1根本就不在赌桌上。而宙斯拿到了2个兵的经验，宙斯也有了操作的底气，不然他2级都没有，是很难有操作空间的。加上BL剧此时下野闪现全部交完，他自己完全有操作的空间。那理论上BL剧要想不死人的扛塔，一定是洛先手平 A 拉仇恨，赵信 Q3 起来接 W， 如果奥恩给闪再跟 E。但宙斯呢，洞悉了BL剧的想法，他在赵信点好3枪的瞬间选择 W， 尝试着控制抵消赵信的3枪。虽然没有骗到勋，但他想骗的其实是欧恩。在洛普攻打出来的瞬间，他 W 消失，马上接闪现到洛的身边，开1撞塔击飞2人，这样洛就变成了提前扛塔。可以说宙斯的思路无比清晰，甚至还叠了一层不灭，洛怎么都是必死了。即便后续1换1，可BL剧也没法继续越塔。那前期局势一下子就完成了逆转。相比之下，上路的兵交了 TP， 还被砍出了经验区，惨到极点。奥恩在下路爽吃，兵在上路坐牢。T1 丢了1血的情况下，还是完成了阵容需要的既定目标，干废兰博。劣势下呢，BL剧上头的毛病犯了呀，他们知道拖下去肯定不行。第1波的换线已经赌输，越塔也没赚，那往后拖也是输啊。我得把兰博保起来，可要保兰博，就只能把中路的线权优势也继续扔上牌桌。但这次BL剧又赌输了，左手其实交 TP 保吃线就够了，可BL剧呢却想再进一步，一口吃成胖子。BL剧这波进攻就是想赌梦魇来的不够快，想趁着 T1 下路没闪把上路节奏扳回来。可 Owner 虽然是前期做不了事情的梦魇，可他该出现的位置都出现了，欧神你是计算不了的呀。有句话叫做财不入急门，你越急越亏。而BL剧前期的伏笔就全部交代在这里了。要知道，由于兰博去中路蹭了线，导致呢这波加里奥踢下来的时候仅只有3级，而同时间的塞拉斯已经4级了。3级加里奥少了1级 Q 的伤害，最终就差了一些。我不知道BL剧这里有没有沟通到列娜塔已经出 Q 的细节，如果沟通到了，那这里左手的加里奥应该是 A 起手，而不是 W 起手，这样能多打一个被动。不过这种啊就属于过于苛责了，毕竟都开赌了嘛，赌能够在梦魇赶到前击杀这个卡莉斯塔，那上头很正常。其实只死一个加里奥，我认为BL剧依旧能勉强玩下去，可BL剧还是低估了 Faker 的动线速度，兵想再投一个人头止损，结果又被逮到。兰博2级这样死，那就更加炸裂了呀。3路爆了2路，BL剧呢只能把希望寄托到最后优势点艾希上。加里奥、赵信啊都属于那种数值比较可观的英雄，所以BL剧输经济，可依旧还有一点本钱。那BL剧决定把最后一张牌扔上牌桌，他们在潮虫团前先让能飞的加里奥去换下路对奥恩，然后让艾希踩住中路，随后尝试着趁奥恩没到的 timing， 投一只潮虫。可勋手也有点抖啊，600的惩戒没算好，被 Owner 白抢走。那潮虫争不了，那继续抢点子，但 T1 是滴水不漏的。如果说BL剧的优势局是无限抓机会逼你打架，将你的每次反扑都打回去，那 T1 的优势局就是步步为营，不给你一丝喘息的空间。T1 当然知道BL剧想给兰博拉一点喘息的机会，可你越想怎么样， T1 就越不给你怎么样。T1 原本的运营路线是上路推一波，把你上路逼过来，然后我下路转下继续弄你兰博，顺便呢还能控龙。结果一插我小机灵鬼，灵光一现，我蹲波草怎么说？结果奥恩梦魇就在身后啊，被当场逮捕，反而是把艾希的进化打了出来，这导致本来中路能够一直推线的加里
聊，也不能继续和塞拉斯玩了，他得提前跑过来当保镖。T1 见状，我不走了呀，反正我奥恩这条线赢得够多，长仇打短仇呗，我就在上路硬模拟。T1 深知兰博 TP 没好，还去了下路，那我短期就是一个5打4。而梦魇奥恩领先大招，只要能够抓死艾希，这波就能彻底浇灭 BLG 所有的希望。T1 摆明了就是要在这里把 BLG 赖死，但决赛的舞台不得不说啊，大家都有那么一点变态和拘谨。我他妈来了！嘿嘿，呀，这波有可能上来了，这个大扔的一般啊，对，但是不想你回线，Faker 一个拉没拉到，在塔下打是可以的，不能出塔，还想越，想来一个5打4，哦，那杨涵撞的怎么样？哎，被控了，没有撞出来。你干嘛？种子这要一个闪现，不能出塔呀！古马也得扛塔扛死了吗？古马也得交一个闪现，还是越掉了2颗，宙斯一次血没死，哇，这个越塔。还是给他越了呀！对于 T1 而言，还好 Keria 的 Q 技能精准的抓到了艾希，不然后果不堪设想啊！两边这波操作都挺下饭的，但结局没有从 T1 的剧本里跑偏。虽然最后兰博 TP 收尾掉了赏金，但也不过是回了一口血。BLG 已经彻底爆炸了，3上牌桌全赌输，那就急了呀！这时轮到 T1 不急了呀！哎，我慢慢折磨你。BLG 这个阵容本身没有单带点，只能拼正面，但正面已经没伤害了，其实，而且让 BLG 绝望的是，奥恩的这把只想做保镖。就如果奥恩摊线，其实 BLG 靠着艾希是能抓一点点边路机会的。虽然说不一定能够逆转局势，但起码能翻点风浪嘛。可宙斯就硬战硬保镖，就硬是一点机会都不给。直到15分钟 ，T1 才给了一点所谓的机会。这里 BLG 和 T1 选择4-1，本身加辽在边线这个时间段还是能拿线权的。但 Faker 明白你大部队都在上半区，我只要锁住你，不让你加辽先飞，那团战我随便赢。这个时间点虽然 BLG 整体经济落后，但兰博小赵都是一件套，正面能力还是有的。可以说还能操作下，就看 T1 犯不犯病嘛。但 T1 中上2条线此时他都拿不到线，这导致 BLG 反而成为了先落位的一方。于是呢，半血的塞拉斯提前交 TP 来正面抢回先锋的控制权，不能赢团，起码这个半血的塞拉斯总有机会杀吧。BLG 想得很清楚，但结果很尴尬。6000血，要小心对面打，用这个草丛打掉了，没问题。Faker 是半血没补装备，Faker 这个位置血量不好，就把人给扫走了。这个配合究极乌龙，给他大放出来了，这样正面赵信跟洛先被融化，卡莉斯塔已经跳起来了，加里奥一个英雄退场，退得掉吗？退不掉，这是什么配合呀？这波配合太糟糕。其实我觉得这波即便赵信不失误也很难击杀 ，T1 的反手实在太过厉害，而 BLG 的输出又太过匮乏。如果是落控制的一瞬间，加里奥直接飞大，这波 BLG 还有继续往前冲的空间。可 Owner 的大招时机给的也太好，犹豫0.5秒就没机会了。17分钟已经宣告了 BLG 这局的失利，但很折磨的一点就在于啊 ，T1 这个阵容他推不动塔，卡莉斯塔加塞拉斯手特别短，就赢肯定是赢了，但会赢得很磨叽。而 BLG 心里也清楚，这把记了呀，但他们呢又属于那种不想磨叽的类型，总不能干坐着等死吧，只能不断的找机会打呀。那抓奥恩不可能抓死，追卡列更是没戏。那目标又只剩 Faker 的塞拉斯了，于是 Faker， 快束手就擒吧，你已经无路可走了。一超从草丛杀出 ，Faker 已然被艾希黏住。Faker 淡淡一笑，岂不闻天无绝人之路，只要我想走，路就在脚下。BLG 彻底疯狂，嘶吼道：“这局就算输了，也要取你人头！”差点视线却突然因鬼影重重而湮灭。什么？Faker 身边怎么还有个体育生？众人顿时冷汗直流。未等一超尔反应 ，Faker 已经以奇人之道将星月横扫偷走。只见 Faker 边操作边说道：“早虽已知夺冠难，碾压全华登山巅。10年4冠无人问，连败减击遭责问。童子神功今犹在，不死魔王正当年。独断万古飞天地，灭人灭鬼还灭天。” 1-1，同样27分钟的光速屠杀 ，T1 将比分扳平，双方回到了同一起跑线。但得说啊，1分之间亦有差距。BLG 的1分是破蓝得来的，所以当第3局 BLG 拿到优先选边权来到蓝色方后，轮到 T1 承担 BP 压力了。既然决定不打永文对局，那在红色方就得承担2个固定的版本班，那留给 T1 的 BP 空间就很小了呀。而 BLG 来到蓝色方更是1不做2不休，你下路喜欢跟我交换是吧？我直接给你维鲁斯1班，然后我再补个艾希，将滑板鞋的优先级拉
拔到无限高。不仅如此呢，BLG还继续把蝎子放上班位，目的就是当我抢下滑板鞋后 ，T1 没有等价值的蝎子作为交换。可别忘了，前2把被ban的武器还在外面呢。这就是 BLG 在蓝色方出的题。如果 T1 选择ban武器，那就无天敌的拿走卡莉斯塔，而 T1 ban卡莉斯塔，我就武器。而不管 T1 怎么选，Gumayusi 也没有太好的英雄来用 ，A or B。那 T1 的答案是 or。我 ban Nico。T1 这个队伍他变态就变态在，你越想他做什么，他就越不做。这首 ban Nico 和前面 BLG 去 ban 位类似，都是降低组合的优先级。没有了 Nico， 那么卡莉斯塔最好的搭档就只剩列娜塔，而 T1 是可以抢列娜塔的。如果 BLG 抢武器，那 T1 还可以卡列再配9桶，下路是起节奏的核心。打到这儿，想必大家都很清楚了。所以 BLG 也不纠结，选择硬吃这个卡莉斯塔。那 T1 自然是反手武器加列娜塔。由于 T1 可能出塞拉斯，所以 BLG 拿不了纳尔，而是兵继续自信兰博。同样关键的第3手就看 BLG 有没有牌了。对于 BLG 来讲，其实前2手是小输的，没有列娜塔的卡莉斯塔要打武器其实没那么舒服，而兰博应对换线更不如武器一根，所以就看欧文能不能出手了。欧文淡淡一笑，你欧神有牌，我的欧神也有牌，小机器人启动。这是本次世界赛机器人的初登场，针对的就是 K 博士的招牌列娜塔。Gumayusi 是不玩 EZ 的，而卡莉斯塔加机器人让 Gumayusi 无论拿什么都很难拿到主动权，这是针对列娜塔的 BLG 杀招。对于 T1 而言，下路线权就是队伍运转的核心，但拿不到主动权的情况下，先给 Faker 拿塞拉斯也没什么问题，毕竟上一把发挥的很好，然后兰博和机器人的大招也都很不错。关键是 T1 在第2轮ban有点变态了，ban阿卡丽还可以理解，但不继续ban中路，而是突然ban个打野猴子，就有点看不懂了。应该ban加里奥的这里ban猴子就是属于为了出血而铺垫，只能讲红四方ban确实是有点太过于捉襟见肘了。相比之下 BLG 的2轮ban就很公式了，你武器加塞拉斯的中上，这猪不可能给你，那何况我上路是兰博呢，所以ban掉。而之前 T1 有过一把德莱文挂列娜塔，所以也按掉。其实有兰博有机器给德莱文真没啥，但 BLG 就属于你玩过那我就尊重。那 Owner 拿走了前2把一直被ban的位，把上中野的进攻性拉满，但其实双战时是不如一战一坛稳定的。而 BLG 反手补出了一个千珏加里奥，让他们阵容的反手能力上升了不少，尤其是千珏吧，补足了阵容输出端的问题。因为兰博和卡莉斯塔其实很容易被 T1 的上中野冲脸，机器人又没有任何的保护属性，有千珏就不那么怕。而两边输出手都短的情况下，多一个射手千珏会让加里奥和机器人有更多的舞台。虽然 T1 最后依旧是给Gumayusi拿到霞，但霞对于阵容来说并不算适配，阵容整体还是偏冲的。而霞和列娜塔本质还是一个反手英雄，所以更多的还是要霞单挂一条线的这个战术价值。只能讲红色方 T1 的 BP 确实压力太大，有点变形了。当然，如果游戏进入到后期，进攻压力无疑还是在 BLG 身上的。武器大师和霞后期的 carry 能力不是闹的，只是 T1 整体阵容缺乏了一个真正的坦克。游戏一旦进入到 BLG 的节奏 ，BLG 同样可以靠着机器人加千珏无限的去压制。所以上来吃进攻方的 BLG 就和上一把 T1 是一样的，先抢走了中路两边的河道草。那 T1 知道你有机器人，也不跟你搞这搞那的，前2把1级都亏太多了，那这次直接2个眼下来溜喽。而 BLG 也没有蹬鼻子上脸，机器人开扫描排眼，给滑板鞋进到蓝区做了进攻眼，够了呀。而且加里奥也是成功蹭到经验，这样6个兵就先2级了，中路线权会更稳固。可 BLG 不仅如此，他们还选择了主动换线，这手运营思路还真的可以。如果抓到了 T1 也换线，那最好。那虽然机器人1级很弱，但我打野是往上刷的，能创造出 gank 的角度。我毕竟有你野区信息嘛，那抓不到也没事儿，规避了机器人的弱势期，稍微亏点经济我也认了。这把 Elk 对自我的定位是很清晰的，就是线权工具人，面对武器加位确实也滑不起来，所以他掏出了本次世界赛并不常用的穿甲卡莉斯塔，主打一个功能。而在从刃能够增加对线强度的同时，还有一个好处就是符文里会有僵尸守卫，这样1级 BLG 入侵时，除了蓝区的眼，还在关键的河道草这儿多了一个僵尸守卫。这个眼配合加里奥拿到线权后的 F6 眼，那锁死了 Owner 所有的动线。毕竟 Owner 是不知道熏的开野信息的，中路也没线，加上 T1 本身也不是特别追求前期越塔的队伍，所以兰博在经验上倒不会很吃亏。最终 BLG 在上路推线进塔后，选择了主动再换回来，虽然看着有点脱裤子放屁，但此时机器人等级上来后，对线会舒服很多。只不过刷下去肯定是 T1 更喜欢的节奏。上路 BLG 毕竟是亏了 TP， 下一波 T1 完全可以靠着 TP 叉做他们最擅长的运营。这时熏展现了他作为一个绝活哥的理解和规划。众所周知，第一个印记会固定刷在3分30秒的河蟹里，那这个2选1的运气没有站在熏这边，可第2个印记是一定会刷新在存活的河蟹 F6 还有蛤蟆中的。而 Knight 的眼已经确认了 Owner 的
的刷野路线。勋知道 Owner 是先刷了 F6 再刷蛤蟆，如果勋选择直接吃这个河蟹，那么印记一定会刷新在下一个 F6处，那就不一定能控了，你打2v2不一定赢。所以勋选择了做眼回城等第2轮印记的刷新，印记此刻必然会刷新在这个河蟹上。可 T1 他又有上路的线权，出来晃悠的宙斯帮助 Owner 拿到了你没打河蟹的这个信息。Owner 应该也猜到了勋控印记的想法，但他想赌一把，赌自己速度更快。可勋留下了眼力的大功，中路的 Knight 此时是绝对线权，塞拉斯半血空蓝被压在塔下，而加里奥几乎是满状态，在眼看到位的瞬间，BLG就开启了包夹。如果加里奥来慢一点 ，Owner 还真有机会跑，可加里奥来的实在太快 ，BLG 抓机会能力确实很强。而 Knight 这名选手在队伍给他铺垫优势后，他辐射和滚雪球的能力也是毋庸置疑的。兰博吃下关键的医血，把换线亏的东西全补了上来。而千珏虽然没有吃到河蟹，但印记和 F6也能顺利的收下。BLG 用3个闪现硬生生的撕开了上半区的口子，而下路也同样捷报频传，没有前2集坐牢的 BLG 下路已经牢牢的把握线权，开始猛推了。此刻 T1 想要抓回主动权，只能用出最擅长的强行转线。可以看到5分14秒，武器选择暗避回城。此时兵线虽然在 T1 塔前，但兵线量是会形成回推的。一般来说，上单想不亏兵，必须要把线推进塔，而宙斯的选择却是这点兵烧就烧点吧，反正我下路组会来帮我推进去的。但 BLG 也对 T1 的转线很忌惮，下路都没有摊兵，而是直接回城，因为 BLG 不确定 T1 下路组是推上路还是下路。但宙斯毕竟是亏线去下的，兵线回推对于兰博来讲不要太爽。这波吃完能够6级，那 T1 的算盘也没问题。Faker 虽然没有线，但他和宙斯都省出了一个 TP， 而 BLG 这边则是没有 TP 的。无论后续去下路接线的是兰博还是加里奥，肯定都没有 T1 到场快，所以 T1 希望利用这个 TP 来拉扯这波潮虫团。但1XO 是愣头青啊，谁管你潮虫呢？我直接开扫描抓中。本来 Faker 想推完线回城补给再 TP 出来打架的，结果小人国国王来中路也不打声招呼啊，甚至还 S 等了一下，等 Faker 交易清兵才选择路头。那1XO组合连体发力，机器人直接交闪脏杀。虽然 T1 依旧是偷走一个潮虫啊，但节奏已经是乱了的。T1 如果被这样抓是非常难受的。由于霞和列娜塔不是进攻能力很强的组合，他们威胁不了兰博的上塔，所以 T1 被迫下路再转线去补中路。此时的配线就变成了武器打加里奥，兰博再打塞拉斯。那这2个对位 T1 都没有办法推线。事实上，无论是塞拉斯还是武器，这个时间点打加里奥都是没有太多办法，所以 T1 只能把武器再转回上路。可这个时间点 T1 又没有办法还手，只能缩着打前。但 BLG 太擅长于优势突破了，就你缩着我就要干你。10分20秒，潮童刷新前拿到线权的加里奥提前回城，直接 TP 上路，想强行干死武器。武器被拉扯的不行啊，你3包1很难操作。但 T1 也知道只被揍不还手是真不行，武器这样子白死，那6重就稳丢。塞拉斯极限补出推推棒，想要 TP 配合位抓一波节奏。实在是有了，千珏过来能杀到宙斯，但是在河道有同人开战，L 河这边可能有危险，交出一个闪现，西胡狼漂亮跑掉了，而上路宙斯已经阵亡。有勾上去了 Faker， 但是加里奥马上可以保一下 ，Faker 交闪现护住了，有没有机会？兰博踢过来了，小 K 过来想救，兰博这个位置被 Q 了一下，闪现超跑被 Faker 反应了过来，小 K 这个位置应该是要死的，继续追 ，Faker 来不走了，小 K 走不掉，杀辅助就行了，人头先给一下，给到卡莉斯塔，而且正面这个兰博踢然也断了后路，再杀一个 ，Faker 能不能猜到？在左边来了吗？有感觉猜到了，猜到了，那再慢慢想送塔。漂亮，连出来了，没问题。来，再拿一个人。 11分钟，5比0的人头加3000经济的领先，BLG前期就拿到了巨大的优势。这时就轮到 T1 被折磨了，因为 T1 阵容没有坦克，而且整体腿短，劣势下面对机器人是纯坐牢的。你想开你开不了，硬开我还有加里奥嘛。BLG 也开始集结硬推你有武器的那条路了，我不给你任何单带的空间嘛。BLG 的想法很简单，我控龙这把不一定能等到龙魂，那我干脆无限压力你。其实从运营角度 BLG 很莽，比如这波推完上1塔还要想推上2塔，那 T1 是直接让宙斯 TP 去拆下路，那结果呢，加里奥去补下路，把中路放空了，反而把中1塔和第2条龙给亏掉了。虽然 BLG 后续也拿到了先锋，但无疑给了 T1 拖下去的资本。资源置换上 BLG 还是很难占到便宜的。但 BLG 这个队伍呢，在抱团推进上也很果断。既然破了你上2，那我这个峡谷不推中了，我去吃你防守薄弱的边线。T1 这个时候只想给宙斯吃经济，他只会避战，所以下路又是一路平推。最终 BLG 在16分钟就将经济拉开到了5000，上下4座外塔全部不拆掉，这样武器的活动范围就大大减弱了，没有任何单带空间了。
虽然在后续的推中塔里 ，T1 背靠着防御塔打了一波1换1，但依旧是杯水车薪的。超级肥的千珏配上机器人，没有防御塔的 T1 就只能缩着打钱了。说实话，这局到这里已经结束了。全球总决赛的舞台，在输掉这局就给标剧拿到赛点的情况下 ，T1 也同样承载着巨大的压力，甚至连队伍里的定海神针 Faker 都出现了操作失误。20分钟落后7000经济，中路甚至输了2级。塞拉斯这个点其实已经烂完了。Faker 第3局从对线到中期的处理决策都开始出现了下滑，这样的局势靠武器和霞印刷是刷不回来的。所以 T1 想要富贵险中求一波，在上一波 Faker 阵亡时，武器是深带了一波上路的，而他留下的眼成为了 T1 反击的号角。21分半 ，T1 拼了这个眼，他们在等兰博主动去碰下路线，在兰博路头的瞬间，除了中路单挂的霞，4个人都转动了起来，他们想要抓死加里奥，想法很好，节奏很对，但和上一局的标剧一样，没伤害呀。霞跟那个要小心啊，被绕了，看看能不能逃跑啊！大招继续想过来保一下，能不能拖住？霞边哈给一个大招，兰博下来，但是队友离得还比较远，勋来了，勋可以大招支援。加里奥被偷的大招已经落地了，欧文那边被挂了一个 W， 先杀对方的前排，而且兰博靠这2个人，古马去洗这个位置输出不了，再打这一个，再打这一个，对了，这个伤害呀 ！T1 这个尝试闪现拍，大招虽然交出来，但是还是要被勾，欧文一直留着勾，不让你交闪，这波大龙送了。男爵一丢，游戏结束。22分钟，8层印记的千珏在这个时间段就是无敌的存在。敢不敢有比划？你妈！虽然标剧经典小浪在领先1万经济的情况下，被 T1 打了一波小的人头交换，但无伤大雅。这一局胜负已定，直接划死3个，精神火烤，3杀入手。今天的比赛没有一把能坚持过28分钟。我们恭喜标记2比1拿到2个冠军点。距离打破 T1 的统治，打破 Faker 对于 LPL 的统治，他们只差1场的胜利了，再一把。距离最后的召唤师杯仅仅1步之遥了。解说 LPL 的观众，包括我自己，在看到2比1的领先时，想开香槟，想见证翻过这座山、跨过这条河的心，是根本忍不住的。再上一把，13年的老局要结束了，今天。何况比起比分上的领先 ，Faker 的表现才更让人安心。第3局的塞拉斯操作判断都出现了明显的下滑，而我们所有人都清楚 Faker 对于 T1 的重要性，他毫无疑问还是那个最顶级的中单。但这次世界赛左手如此爆棚的发挥，让人看到了希望。继续这样下去，继续盯紧 Faker， 那么还差1把，全华班就有机会翻过这座大山。但英雄联盟是真的有玄学和禁忌，就像今年流行的很多概念神一般，而只有经历过的老人才明白，在所有的概念神之上，存在了一个不能被触碰的存在。而 BLG 很快就知道了，知道欧文的机械飞爪即将为 BLG 为深夜还在为他们加油的观众抓来什么。而 Faker 也即将告诉新时代的观众，为什么远古时期他的绰号不是什么中路之神、刺客之神，甚至联盟之神，而是大魔王。 미래를 원한다면 증명하세요. 在英雄联盟的比赛里，其实每个 BO5 都有独有的流向，而博弈对抗的过程中，谁能嗅到关键，提前预判到比赛的走势，谁就能掌控 BO5。如果说 BLG 在 BO5 的优势在于5局3胜的容错，让选手更敢于去操作，更能发挥上限，那么 T1 在 BO5 的优势就是他们很会阅读对手的习惯，阅读比赛的流向，从而做出 BP 和战术的反制。当下2比1领先的 BLG 无疑在场面上占尽优势。T1 既难发挥 Carrier 的红色方 counter， 又无法在红色方让 BLG 吃足班位上的压力。可有一点 T1 察觉到，那就是比赛的流向是往前期走的。两队在前3把每一把都是28分钟内结束游戏，并且劣势方都是完全还不了手的。前3局劣势方最多的也就能拿3个头，可以讲两边谁拿优势谁就能终结比赛。而阅读到这一点，回到蓝丝方的 T1 决心加码前中期，而 BLG 此刻也有自己的如意算盘，他们的想法主要是聚焦在选手的发挥上。T1 在蓝色方依旧是常规的1班武器2班永恩，而 BLG 也和第2局一样，1班阿罗拉2班蝎子。那大家要明白，比赛里 BP 是会受赛场情况而变化的。上一场里 BLG 用千珏加里奥成功的化解了 T1 的位，那意味着位对于 BLG 来说不是不能处理的啦。于是呢，在 T1 选择故技重施，和第2局一样继续3班维鲁斯后 ，BLG 选择放弃位，改搬了卡莉斯塔。这意味着 T1 能够无压力的收下艾希。但前面 BP 我们就聊过嘛 ，BLG 其实应对艾希的牌库是足够的，给你艾希我也有牌。而整个系列赛的转折点来了，本来 T1 觉得我如果1楼
手艾希你肯定兰博嘛，那 Faker 已经做好了加里奥的准备，可 BLG 却出乎所有人意料的突然改变了阵容构筑的思路。在看到艾希后 ，BLG 选择马上点出炸弹人加纳尔的单人线。炸弹人很好理解啊，可在有塞拉斯的情况下出纳尔就属于很自信了。炸弹人纳尔一出 ，T1 马上闻出了 BLG 打算小火龙的意图，但 T1 认为这个 BO5 的流向是前中期，所以给你也无所谓啊。对于 T1 来讲，提速最好的选择当然是打架能力强的塞拉斯，但塞拉斯也可能进入到 BLG 的陷阱，因为 Knight 应对塞拉斯的牌也很多，但此刻却是不拿不行。T1 你不选塞拉斯，而是先给宙斯拿兰博的话，那么 BLG 也会转变思路来抢塞拉斯。何况你拿纳尔，这个塞拉斯我凭什么不拿呢？第3手 T1 锁下塞拉斯，一头撞进了 BLG 的预想里，右手模拟器启动 ，BLG 锁下小火龙，组成了很标准的长手发育拉扯阵容。Knight 想像击败小虎那样击败 Faker。BLG 第2轮很自然的追班了魏和梦魇，防一个强开，随后呢再抢走搭配塞拉斯很强势的猪妹，补足自己阵容的坦克前排。只论 BP 啊，没什么毛病。而 T1 的想法也很坚决，这个标5我就是要提速，保证我的前期对抗。他们办掉上一把发挥出色的机器人，让列娜塔不那么难受，补出兰博提速和波比这个前排。2轮呢没有太多的博弈，都属于常规选择，只看阵容双方都有赢面，只是这么个歼击阵容，居然是 BLG 主动选择的，还是让大伙挺疑惑的。但正所谓必然性是由事物的本质决定的。对于 BLG 这个队伍而言 ，Knight 如此爆棚的状态下，选择拿小火龙去走 Chelby 路线独 C， 其实符合 BLG 这1年来的 BP 方式，那就是相信选手。4强小火龙我赢了2把，2比1手很热，拿炸弹人也能应对艾希 ，BP 会很舒服，何乐不为呢 ？BLG 就是这样，他们认为无论什么阵容，只要打好就能赢。在明显双方失误率都在提高的情况下，剑走偏锋未尝不是一种选择。可或许BLG想了很多，设想了很多画面，但这群年轻人肯定没想过，第3局他们下意识的一些调皮行径，引出了英雄联盟历史上最强的概念神。当然上来 Faker 是先给队友一个下马威，没想到吧，我没买装备。稍微拖慢了下队伍进野区的速度，好在BLG这把1级对抗是纯粹的狗屎啊，只能点眼龟缩。T1 慢点无伤大雅，而 Owner 开局就立功，在熏插下防守眼的时候，他刚好瞄了一眼，体育生视力太好，把这个眼的信息拿到了，于是 Faker 直接开扫描来排。塞拉斯能无压力升2的好处前面也说过了，这把 Knight 多兰剑摆明想打对线压制，这眼经验一给就有点难受了。站在BLG的视角，这个眼掉的实在太早了，如果是 T1 选择进野区的时候扫掉，那么 BLG 不会那么难受，可1分10秒就掉了，那我红区就没信息了呀。开局留给 BLG 做换线判断的时间就更短了，而这次 T1 选择了主动换，因为他们有波比。波比说他越塔无脑程度排第1，那没人敢说第2啊。纳尔兰博都不扛越的情况下，就看大家怎么处理嘛。T1 卡着时间进红区，而 BLG 也立马从中路开始扫眼，确保不会出现第2局那样被眼看到导致辅助能无压力做决策的情况。但 BLG 还是开局就慢了一个节拍，因为猪妹是从自家蓝区开的，肯定没有直接 T1 红区开要快。当然这不怪他，毕竟1级上 BLG 就是劣势，但兵的处理就有点变态了。其实在看到人的一瞬间他就开走了，但兵哥起了邪念啊，他居然想偷这个红，这就有点不把 Owner 当人了。他在这里浪费了太多时间，如果一开始去中路开推，那么会让 T1 的决策难度大大增加。那塞拉斯毕竟是短手嘛，中路线还是BLG随便推的在前期，那没中线你就拿不到纳尔的决策信息。此刻我们可以看到 T1 这个队伍对这种运营的纪律性有多好，他们是没有侥幸心理的。大欧吃完3组，反正就挂旁边观望一下，如果纳尔你真踢，那我就干你。而宙斯在这次世界赛扛越塔上也确实下过苦功，他的防守很完美，在还差一个兵的情况下，他直接配合塔 A 掉兵，升了2级。这波 BLG 应该是不知道宙斯差多少经验的。欧文没有提前 A 扛塔，毕竟在 BLG 眼里4约1是肯定必杀的，但宙斯做完美了 ，BLG 却没有。尤其是眼已经看到了列娜塔在赶来的路上 ，BLG 的配合出了一点问题。理论上最稳的杀法肯定是被落台，然后让有余震的猪妹去扛塔，但猪妹拱到人的瞬间，洛没有接上控，因为他第一时间是给了普攻的，是 AW， 结果宙斯闪了出来，没被控的宙斯扭掉了炸弹人的全部技能，撑到了列娜塔的到来。虽然后续 BLG 是重整旗鼓，脏越了兰博，但他们已经争取到了太多的时间。T1 在经验上赚麻了，而且大家要注意到，这一波由于纳尔扛了一下塔，他的状态是极差的。其实 BLG 的理想情况是越了兰博塔后，直接让纳尔吃下路线，然后炸弹人呢 TP 去上路吃，这样就对位上了，纳尔还省了一个 TP， 那就很舒服呀。可由于越了2次 ，BLG 的整体状态都很差，只能回家
补给。T1 虽然丢了1血，但3路线都有人吃，完全可以接受。而由于纳尔等级已经亏了很多，他不能去下路和宙斯1v1了，只能去上路看看能不能多吃点线，碰碰运气。但 T1 在这种换线上属于赶尽杀绝啊！波比不回家补给了，直接去上路再次下棋。冰看到列娜塔的位置也懂啊，不吃就不吃吧。他手里的这个 TP 一直希望找机会补一波。当然纳尔受苦，兰博肯定也不好受。上单就是这样的，野辅上路路头，这个兰博马上就被脏越。但兰博好歹有等级，纳尔是一点没有的，只能去有线权的中路吸血。可这时吸小火龙的血就未免有点那个了。当然 Elk 的炸弹人现在还是很舒服的，毕竟换线的话只有他下路能够吃到塔皮嘛。而他补的线眼也让冰终于能够和宙斯对上线了。而炸弹人推荐进塔，所以必然会回推。站在兰博视角，怎么都要推的。可如果你这个时候打野来抓我，队伍就能换到潮虫啊，我完全可以接受啊。所以兰博和纳尔现在就属于比烂，大家都穷，但我是有低保能吃的，而你呢揭不开锅。所以在猪妹路头抓他的一瞬间，宙斯也不挣扎了，而是猛猛吃冰。我操，逼！Owner 含泪控完潮虫，而宙斯虽然死了，但等级还是领先太多了。波比再仗着兰博先6把龙给控了。到这个时间，中路几乎平刀，那又轮到塞拉斯的回合了。Owner 路过中路给波压力，直接打出奈特的闪现。Owner 前期出击啊，虽然没有像勋那样有人头的产生，但对于团队收益上增幅还是很大的。可大家别忘了 ，T1 还是有进攻压力的。虽然上路经济和经验都领先，但兰博的人头也实打实的给了3个出去。等级越高，前期的经验差就会越来越小。兰博可以持续的压制纳尔，但胜负手不在这里。T1 真正要解决的是 BLG 阵容前中期的支撑点炸弹人。可 T1 这个阵容，其实你真要说去开炸弹人也没那么容易，毕竟线权是在 BLG 手里。T1 他要解线，其实是得一直抠野辅的。但倒反天罡的是啊 ，BLG 居然主动想干，上路推完线，1XO 居然率先想从中路发难，而猪妹的动线其实早被视野抓到了。说实话，前期小火龙真没伤害，这里塞拉斯随便就能走，那 Faker 其实就纯在骗技能了，因为视野早就知道猪妹位置了。但 BLG 乱嗨也是有好处的，那就是艾希啊把箭给射了，炸弹人呢在支援途中莫名中箭，这一箭给 BLG 射出勇气了。艾希没箭，你 T1 相当于没开团，所以此刻陷入僵局的是 T1 啊。等到艾希大招好的时候 ，Elk 已经有能够接管兵线的发育了。此刻伦敦 O2 体育馆，无数个支持 T1 的观众看到这个阵容、这个比分、这个时间，都难免为 T1 捏一把汗。但 Faker 表示无所谓，我会出手。他能先开人的话 ，BLG 是有点难受的。这么要小心，没拉到，没有拉到，预判了走位，往前势均图四，弄一套，打2个被让 Q 到了，这一波没 Q 出2段，头闪的人大，再大一下，我必须要交闪了。Faker 怎么说？闪现过来，这个单杀，看似轻松的击杀背后是 Faker 千锤百炼的判断。在人均裸推推棒的版本 ，Faker 毅然决然地选出了先出靶穿血，为的就是提速。而 Elk 明显错判了 Faker 的移动速度，从主动触碰炸弹人的 E 吸引塔的仇恨，到前压试探给压力，判断炸弹人附近是否有队友，再到最后完成塔下单杀。我想任何一个英雄联盟玩家在这种舞台上看到他这样的破局表演，都会发自肺腑地赞叹一句：还得是你呀 ，Faker。여기서부터 시작된 스노우볼이겠구나라고 생각을 했어요. 朴实的操作，完美的时机，联盟最高的山吹响了 T1 反击的号角。Elk 的这次死亡对整个BLG的防守产生了巨大的影响。本来应该换防去中路的他，只能再次交 TP 去补上路，而本应该一起做事的下野辅变成了中野辅。那小火龙此时哪有伤害啊？第2轮潮虫 BLG 想再次抓住机会击杀，但伤害完全不够。T1 兵不血刃的控下6重，轮到 T1 的进攻回合了。小火龙阵容应该要运营的，甚至围绕着小火龙做布置，但BLG 明显不老实，他们做了一个很变态的决策。本身他们的视野布控就在上半区，围绕小火龙嘛，很正常。可看到 Owner 突然的一波抓阿兵，反倒是1XO 坐不住了。他们选择顶着 T1 的视野布控，想要支援兵。本来嘛，两边上路操作都挺细节的 ，T1 2个人谁吃纳尔的 W 谁就要死，结果都躲开了，那都极限操作呗，撤就结束了。结果 BLG 居然主动来团，这波只能说都急了。T1 艾奇的大招虽然空了，但位置实在太好 ，BLG 下路没闪还敢到河道，就必然是个死局。而体育生在这波展示了他的走位啊，见闻色霸气疯狂乱扭，让 BLG 连换一个人头都做不到。这个时间段核心是塔而不是人头。本来兵手里是有很多钱的，他不打架回城补给再踢出来，下塔是不会掉的。甚至如果 T1 说要碰龙，那 BLG 还能够交换到一个峡谷。结果 BLG 硬要在下半区接团，错误判断导致 BLG 白死2个人，一血塔加龙直接没了。这就是 BLG 这个队伍变态的地方，你揍我一拳我必还手。靠着这一点，他们走到了决赛，可同样也为此付出了惨痛的教训。见龙没戏，那兵想直接 TP
上塔拿塔钱，而 T1 现在则是寸步不让的，塔和峡谷都不给你。按理说标剧打成这样，肯定是要消停回打钱了，但标剧不是这种队伍，这是特色，既是缺点，也同样是优点。16分钟 ，T1 常规抱团推进上塔 ，Faker 偷了猪妹大招，想配合艾希和列娜塔的控制，直接把洛秒掉，可未曾想啊，艾希犹豫了，而列娜塔的 Q 技能此前也教过，控制脸他没跟上，给洛拉开到了一个安全身位，而冰抓住了这个瞬间机会，选择扑了上去，两个 TP 跟上，标剧马上开启反打。恰好中了洛嘛，空中推回去两个，但是恶意收割的位置又放得不错，美国的场下先杀 Honor 这边抬了一下，杀得掉 Honor， 后续还有吗？结果死了，走不掉，小火龙大招发出来，战线一个平安，有没有？给治疗，被减速了，死了，没问题，漂亮，带他拿到人头，漂亮这一波。兵工的纳尔推回来2个人，配合队友杀掉 T1 3只，而且可以反推你一个上路的1塔，这波打完全回来了，全回来了。这就是标剧啊，能抓住对手每一次细微的失误，并且予以痛击，一波打完，经济全追回来了。T1 等于前15分钟全白干 ，Keria 的表情，我想是当时无数 T1 支持者的写照。但 Faker 永远冷静地洞察着比赛的每一秒，高速的切屏带给他无与伦比的信息收集能力。标剧其实推完塔再清一波线很正常，可 Faker 立马意识到炸弹人推完塔不会马上回中，于是直接交 TP 到中路线，配合兰博将中1塔拆至丝血。虽然没有第一时间拆掉，但后续这1塔就等于没有了。如果标剧是歼击这样的队伍，这波是不可能会漏一波炮车线进中塔，甚至双 C 都不会选择交闪拿辅助的人头。但同样的，歼击也不会打出像标剧这样的反扑。站在阵容的角度，中1塔一掉，标剧的双 C 其实会被压缩活动的范围。这个 TP 拆中的伏笔也将由 Faker 亲手揭开。20分钟，虽然标剧3路外塔全掉，资源全丢，但经济持平就是最好的消息。我想支持 LPL 的观众无不希望比赛变得像歼击那样无趣，因为每多拖1分，标剧的胜算就多1分。现在的局面 T1 就是没有太多能进攻的地方，炸弹人加小火龙清线实在太快，而边线纳尔塔下吃兵也是可以的。Faker 虽然一直推下路线，但塞拉斯很难拆塔，标剧的手够长，能清线，就意味着视野也能做出去，也意味着自己决策的空间也会更大。中路线也捕捉到了顾麦 UC 的回城信息，标剧立马就组织了反扑，双 C 合力拔掉 T1 的中1塔，这是一个巨大的好消息。再拖一下，双 C 闪现一好，装备一成型，咱凭经济就可以试着接团了呀。可殊不知，大魔王正默默地注视着一切。标剧善于在对手进攻时抓住破绽，但这同样是 Faker 最擅长的。也不过是尘埃。Faker 来了 ，Faker 这个位置一眼连招偷，直接上去闪现魅惑了一大堆。哇，宙斯这个大加上列娜塔的大，再加一个击飞，可做不出来任何的操作。Faker 再往前强撸 ，Faker 你要干什么？太猛了 ，Faker。这波 Faker 从决策到操作真的太变态了。标剧不是没有视野防侧翼，但 Faker 出现的速度太快，炼金图给予的超级爆炸果实让他直接飞了过去。难道这个爆炸果实也在你的计算之中吗 ，Faker？ 而入场的操作也真的太过完美了，在标剧的视角压根就没算到一个塞拉斯能这样单枪匹马的越过洛和猪妹这个城墙，强弩先打断洛的台，同时大招偷魅惑，反控落后，立马推棒，不给洛魅惑他的距离。最后再闪现躲掉猪妹的反手大招，留住标剧的双 C， 就像去年的沙皇推一般。我们当然可以站在标剧的视角去说这波操作还有哪里可以优化。洛和猪妹本不应该如此轻易的放 Faker 过来，但操作博弈本身就是瞬间的事情，其实就是被 Faker 秀烂了而已。Faker 在标剧迎来曙光前用神级操作改变了历史，而 T1 其他3个人的技能衔接跟的也同样很快，这就是想要超越老 SKT 的 JOGFK 该有的配合。一波爆炸，标剧一下子在22分钟就要面临6重的男爵 buff， 这压力实在太大了。尤其是小火龙啊，此刻面对塞拉斯连线都站不住了。Faker 的塞拉斯仿佛年轻比自己附体，真的纯在游龙，丝毫没有畏惧。而标剧被揍就还手的习惯，反而让 Faker 更加兴奋。能不能秒掉 ？Keria 一开始自血，但是他的大招扑了出来，倒了。感觉这个时候输出有点不太够啊，兵哥也被打残。来吧，走起！ Faker 在摧毁这个游戏吗？他被猪妹冻住，猪妹拿到这个头，但是猪妹自己也活不下来，不能再死人了，3死人要一波了。小火龙交一个闪现，给可只要不死还有机会守，可惜。
这波要不是猪妹的控制衔接的好啊，没给塞拉斯开出金身，我感觉这波 T1 就要一波掉 BLG 了。BLG 是被打得溃不成军，丢了2次外塔，龙魂也没脾气的给了，但好歹把男爵 buff 给守住了。25分钟，经济 T1 拉开到了5000，此刻小火龙才刚刚把斩杀叠出来。不得不说，这是一个尴尬的时间，因为3C 的经济实在太炸了。那尔不说，开局就掉线，而炸弹人被 Faker 单杀后，连续阵亡，这把发育也是不良。而小火龙看似没有影响，但对线期被吸血加过多的打架，实际上发育也很一般。这种情况下，只能期待 T1 失误。可 Faker 没有失误，他甚至出到了巫妖这样偏 rank 的出装，主打就是一个肉搏和暴力。他让许多错过他巅峰时期的元年观众，在最高的舞台上直观地感受了一次属于 Faker 这个 ID 的魅力。现在的他不是锋芒内敛的得道宗师，而是操作极致的嗜血狂徒。猪妹大招一空啊 ，T1 立马组织反打，而 Faker 如入无人之境，在队友都把视线放在杀炸弹人身上时，他和 Guma Yusi 将最关键的勋击杀了。没有打野，男爵自然被 T1 收入囊中，猪妹也成为了 Faker 这世界赛上的第500杀，他还在创造着历史，甚至还要想秀。这波我感觉 Faker 都嗨疯了，大招自己好的一瞬间就E上去偷打，要不是欧恩反应够快，马上抬了起来，加上 Faker 和 Keria 来不及交流，没有意识到身上有及时救难，这里闪现拍大，那又是一次载入史册的名场面。虽然结局啊是白亏个闪，但我明显的感觉到 BLG 已经慌了，被打晕了，选手的自信心和判断力已经在 Faker 的连续压迫下崩溃了。BLG 开始从受迫性失误变成了犯病。其实拿了男爵的 T1 根本上不了高地，尤其落有干锅后，艾希的强害也不好使了。BLG 总算拖到了远古龙刷新的节点，这也是这次系列赛第一次比赛时长超过30分钟。但在 Faker 的重压下 ，BLG 所有人都在如履薄冰。在远古龙刷新前30秒，在看到人的情况下，洛依旧头铁排眼，被波比直接锁头壁咚。这无疑是巨大的失误啊！在这个时间点中路没线，他肯定得和打野一起才能去做眼。那洛的白给 BLG 彻底失去了打5v5正面的资格，而纳尔的慌张在洛死后更是写在了脸上。没控好怒气的情况下，还直接踢线了。Faker 此时已经进入了心流，你路一点破绽就要被逮。Faker 绕后踢了 ，Faker 想要去开团，但这个位置绕得比较远。Faker 踢脚是奔下路的阿斌的，阿斌绕一下野区，但是野区也有T1的人，闪现壁咚，抓到的是正面的奈特交一个闪现，阿斌被拉到了野，而且 Faker 投了他的招，把他给摁在墙上 ，Faker 这边甚至要单杀了。而且这边恶意的操作，波比也来了，大家还能想办法挣扎吗？没有办法，换掉了Guma Yusi，但是这个团战已经是溃败了，要决胜局了。可能 Owner 是察觉到兵哥是来接 Faker 下班的吧，所以给了个盾硬蹭了助攻，没有让单杀出现，不然一局2个单杀，场面有点太血腥了。在对攻这个领域啊，这支 BLG 手下亡魂无数，所有人都在说啊，你赢 BLG 你要用脑子玩他，用运营拉扯他。但现在 Faker 用一己之力，用 BLG 最擅长的方式带队完成了翻盘，而最后只身一人冲进泉水，也仿佛在对 BLG 说：오랫동안 수많은 팀의 상승과 하락을 지켜봤습니다. 끝에 서있던 사람은 항상 저입니다.其实，在竞技体育领域，当比赛进入到最后的决胜较量时，在双方都很善于终结比赛的情况下，失误率增加是一个必然。此时往往比的不是谁更好，而是谁更不那么烂。当 Faker 以一个无敌姿态，用近乎狂暴的表现摧毁了 BLG 一局后，自信这个对于 BLG 极其重要的要素开始出现裂痕。正是因为足够自信，才会在极致前期攻防的系列赛转变为后期大合阵。而现在 BLG 要承受失败的反噬了。当你需要自信又没那么自信的时候会怎么样呢？没错，相信自己最擅长的英雄，自己的招牌，歼几绝境如此 ，BLG 也是如此，这是人性面对恐惧时的自然选择。第5局的 BP 其实理应是 BLG 掌握绝对的主动权，毕竟 T1 要吃阿罗拉加永恩的双班呐，所以 BLG 毫不犹豫的选择了 B 抢，和第3局在蓝色方一样，维鲁斯、艾希加蝎子同样逼迫 T1 在武器大师和卡莉斯塔中做选择。之前 T1 选择双开给卡莉斯塔，然后自己拿了武器，结果被速通。T1 在22年交了最贵的学费，得到了最重要的价值，那就是不要头铁。
卡丽萨直接ban掉。于是4把ban了3把的武器 T1 终于放了出来，并心心念念着武器终于能拿了。难道标剧不知道 T1 有9桶大贾克斯吗？当然知道，但这个时候已经不管了。在理性角度，合理的 BP 当然是不急，毕竟宙斯强武器，标剧也有兰博打，完全可以看一手。但站在教练、选手的角度，有机会不拿绝活，难道不会不留遗憾吗？所以就是要自信。在标剧的视角里，他们早就定好了武器卡莎加塞拉斯这么一个自信3C，可真的选了自信绝活就能不留遗憾吗？21岁的兵不知道答案，但19岁的 Faker 却早已知道结果了。而此刻最关键的在于 Faker 闻到了标剧的 BP 思路，他提出了加里奥先出的想法。加里奥并不是一个适合先出的英雄，能对位折磨加里奥的英雄并不少，但选手的心理其实很容易被拿捏。塞拉斯在决赛里4把赢了3把，而且局内影响力都巨大，标剧此刻肯定会想着给奈特抢。Faker 当然可以在3楼再出加里奥，但给到塞拉斯和贾克斯，这标剧的对抗质量就太高了。塞拉斯会让 T1 在2轮很难出一些高质量大招的英雄，而如果 Faker 抢塞拉斯，那标剧反手锁下加里奥和千珏，反而会让Kuma Yusi连霞都不好出。所以我选一个克你的，让你不敢选。如果上单不是武器打9桶，那奈特硬选塞拉斯打加里奥也完全可以。可我下路要拿卡莎呀，那大概率打霞的情况下，选赛等于3路没线权，打 T1 这种队伍是不可能做这种 BP 的，所以塞拉斯不能出。为什么我跟大家强调比赛的流向？因为流向代表着趋势，而 Faker 站在了流向的前端，看到了 BLG 希望走的方向，提前站住了位置。BLG 在 BP 理论上最好的应对其实是下路选个工具人，我配个小火龙直接开刷，但 BLG 不敢了，因为上一场打怕了。而这一手加里奥太反常，甚至会让人觉得你是不是摇摆的陷阱啊？加里奥有没有可能去辅助？有一点点可能。别忘了，整个 BO5 其实 BLG 都在有意识的规避 Carrier 的 counter， 一下子开始烧脑。万一我拿小火龙、小炮这种 AD 中路，他摇摆了我咋办？想来想去，不办了，干！自信卡莎，自信狐狸，靠万金油硬打呗。狐狸打加里奥当然不是什么错误选项，但对于 BP 没帮助啊。狐狸武器加卡莎太软了。所以 T1 的霞出的就非常舒服。前3手选完 BLG， 我认为就已经提前进入到相信 ID 环节，上下都不好打。狐狸只能说能打，也不能说多赢。而2轮班 BLG 更是被完全绑架了。你卡莎对线弱，所以霞落不能给，得自半落。列娜塔就更不可能放了，前2班几乎就被锁死。而 T1 的班位很从容，冲阵的猴子办的没有问题。而这一手半千珏真的有点太懂了。BLG 这个阵容如果不想冲转拉扯，它是必须要有一个长手的。狐狸武器都属于技能一轮一轮的英雄。所以队伍缺乏持续的拆前排的角色。那千珏虽然和阿离不怎么搭，但那是熏的绝活呀。而 T1 甚至搬了千珏还不够，他们直接锁下了波比开始摇摆。BLG 此时很难受啊，他不可能说选个猪妹大叔这种坦克，你伤害不够啊，必须要补战士。但9桶加里奥对无位移的战士威胁又很大，赵信选出来就是被当沙包玩弄的。位就更不用多说了，有加里奥有霞玩不了1点，所以 BLG 只能是硬顶了一个皇子去拉节奏不开团，加上皇子确实也算比较克制霞，但这个英雄呢也被 T1 预料到了呀。而 BLG 辅助位更尴尬了，BLG 他又不知道波比你具体的分路，如果 T1 的波比只能辅助，起码 BLG 拿个布隆也会不错，但 T1 他就是能摇啊，真选了布隆 K 博士反手来个巴德开始抽陀螺怎么办？就我 BP 到这里我都不知道选什么辅助了，所以最后又是相应选手环节来了个不留遗憾的瑞尔，但瑞尔是被波比天磕的呀。T1 最后一手就很从容了，阵容本身反手能力就很强，现在主要缺伤害，不过想发挥下路线权优势，拿长手恶心人可以，选水鬼游走也可以，但容易被 BLG 强开抓到机会。那一旦下路出问题 ，T1 阵容很容易伤害不足，就像第3把那样，只能靠短腿的霞来打输出，就太笨重了一点。所以综合来看，反正 BLG 都会冲进来，那选择持续作战能力强但笨重的小赵会很好。只看阵容来讲 ，BLG 想赢啊，武器和卡莎发育就必须要好。当 C 位的输出能够处理 T1 前排时 ，BLG 团战才有赢面。但这2个点它又是输对线的，你对线不好打，你发育怎么可能好？所以又是相信 ID 环节。不过有一点我认为是 BLG 选的好的，那就是他们有主动权，而这恰恰是 BLG 擅长的。抓住这点也不是没有机会，尤其加里奥是个短腿英雄嘛，如果能够从中路打开缺口 ，BLG 能玩。可当看到 Faker 闭眼凝神时，要知道不太妙了。冥想了，冥想了。打了一个5万那么超油仔马上上场了。这是24年最重要、最关键的一局游戏，选手的压力多大，可想而知。说实话，当时看直播都看得我有点抖了，尤其是上一把 Faker 那样的发挥是真的恐怖。两边在开局的布置啊，是谨慎又谨慎呐。BLG 这个阵容是必然想换线规避压力的，而 T1 也懂，所以甚至上路都把野直接交在了上河道，来确保 BLG 没有做非常规入侵。1分20秒 ，BLG 开扫入野。
强行换线换野区。欧恩的红区防守眼虽然确认了 T1 没有第一时间换野区，但也被波比扫到了。而 Keria 很厉害的一点就在于他很懂抢节奏，他没有选择把眼排完，而是马上上线压制武器。虽然结果上区别不大，武器纹了2个作为保底，但从有眼不扫你就能看到啊 T1 这个队伍对于节奏的重视程度。9桶确认换野区，第一时间绕中路蹭线。本来狐狸是可以靠着长手拿点线的，那这样肯定就推不过了。宙斯蹭够差一点就能升2，就直接回了上路。而标具虽然有 F6 的防守眼，可兵放在三角草处的视野是被 Keria 排掉的。这意味着如果9桶从河道过来，标具他不知道。波比加赵信的越塔有点太变态了，他们赌不起，或者说高压下已经不敢赌了。欧恩卡好时间选择回城，硬保武器能够安稳的失线。同时勋的开野路线也没有想抓9桶，不然他应该是红 F6石头人的路线，而不是红石头人 F6。这个决策就看得出了，标具已经不敢轻易去做高风险的尝试，他们选择稳下来拼运营，但这样肯定是 T1 舒服的。宙斯是独享塔下线，而兵则是2个人分，而卡莎选择回城把线换回来，经验上肯定也小亏。但最让我意外的还是 Faker 中路的率先发难，在有9桶分经验的情况下 ，Faker 一个刚锋蹭人加兵，瞬间3级，直接是把狐狸的闪现给逼了出来。狐狸打加里奥前期掉闪很伤的，这意味着只要线出去，加里奥配合打野随便抓，所以 Owner 马上就就位了。结果呢 ，Faker 也没把握住，他的想法应该是闪现反向 E 打击飞，但左手躲开了，中路就变成了换闪，那反而是标具赚了，因为皇子的 gank 效率是赵信不能比的。狐狸6级后也不那么吃闪现，勋直接中路就位，用闪现脏杀一血到手，这是一个好的开始。但大家别忘了，整个世界赛 T1 横扫滔博击溃歼击的运营基础永远都是下路的线权，不然也不会前4局跟 BLG 抢线权抢那么激烈。中路虽然拿到了击杀，但对于 BLG 来说还是不够，2条边线的核心才需要经济。但 T1 沉寂了4把的下路出手了，只能说 K 博士拿到 counter 的局啊，这 T1 战术布置太丰富了。下路由于 T1 一直在压线，所以标局没有任何外面的信息，这给了 T1 下路做进攻换血的空间。他们推完线后绕视野进草，而中路抓死 Faker 的时候，欧恩在做完睁眼后第一时间选择了靠中。这个判断就是觉得小赵如果第一时间露头，那他也能赶过去。可问题是你们下路是劣势，你这样游走，那 Elk 就没人保护了，自然也不敢第一时间去推兵线。毕竟 Elk 并不能确认 T1 下路是否回城了，所以他的站位也很靠河道。但当 T1 下路半天都没有人录时 ，Elk 很自然的认为你可能回家了。可这兵一碰，就让我想起了多盘那个经典台词：兵线已经结束了。这个包夹的时机太致命，卡莎交了闪，对线根本就没法打了，而掉的状态又必须回家。此时由于之前是动了兵线，却又没推完，结果就是兵线会往 T1 塔下推，掉了闪还回家，下路一波就炸穿。说实话，这波还不如直接清完线死了算了。那这个时候 BLG 就必须要把勋摇过来解线了，而中路的医血优势也扩不出去。Faker 你看他操作就知道状态有多松弛了，上一波死归死，但兵线是没啥压力的，所以 Faker 甚至还省了一个 TP， 下路完全赢线加中上领先 TP 的情况下 ，T1 很自然的开启了最擅长的转线节奏。这里我们可以看到 T1 的这套转线打法执行力有多坚决。5分15秒 ，T1 下路是绝对赢线的，但为了对齐上路的节奏，他们并没有多推炮车线，而是狭暗壁回城。BLG 的想法是我硬顶着线逼你留下来推 ，BLG 下路期望是咱都不去，结果呢，布麦维斯还是毙了。当然 Keria 为了援护，所以时间是来不及了，但问题不大，他可以从河道走过去啊。而宙斯此时已经推完线到了下路，就 T1 完成了先推先动先转线的逻辑。但 BLG 此时唯一的指望就是狐狸，毕竟他打加里奥这个时间点还是能拿线的，而他也将线压了进去，甚至还将 Keria 给打残了，让 BLG 起码掌握了中路进河道的位置。可 T1 处理很标准嘛，中路我没线，加里奥需要补一波再升6，那我就利用上路回推线干你一波状态。Owner 这里抓兵是肯定击杀不了的，主要就是打状态嘛。要是赵信不来，一个没到6的霞，他不一定敢推武器的线。T1 这里已经做好了靠上路线权进河道的准备，9桶也完全不贪嘛，推完下路线直接 TP。但 BLG 选择了破釜沉舟，下路线上路线我都不要，我要在野区抢先破局，亏线抓机会，这是 BLG 最擅长的。而一个完美的机会出现了，体育生被探照打到，而加里奥此刻才刚刚升6，大招距离啊是覆盖不到 Owner 的位置的。BLG 掌握了一个先手的机会。加里奥也踢，两边都踢了，闪现啊 ，Q 空了，失误了，哇 ，Q 的话还有了，奥特直接反打，加里奥大上来，欧的血量有点低，哇，直接被加里奥拿到这个人头，那这波得拉开了，还要炸回来了，贾克斯跳队友没事，
那这样虫子没了，哎 ，Q 闪失误了，非常可惜的一波 Q 闪吧，只能说压力的持续累积让欧文出现了非受迫性失误。如果 Q 闪控住，比奥居大概率能够跟上还击杀，即便退1万步，杀不死赵信，打出闪现到大残，起码比奥居也能保底一条潮虫。在经济完全输掉的情况下，想不输资源就一定要靠这种抓机会，只能说太可惜了。比奥居本身就是亏线来打，反而还死了人，那局面就从裂变成了崩，越拖越死。因为比奥居不是防守阵，所以 T1 补给时，比奥居立马又想再抓一次 Faker。来，先打到一个 E， 但是有肉，他好肉，他触发余震可以交闪吗？闪现躲了 EQ， 这个位置甚至把勋的 EQ， 把勋的闪给打出来了。可这一波4抓1又没杀掉，最大的伏笔是皇子的等级啦。我们都知道皇子本身不是一个刷得快的打野，前期抓了一波中，虽然有助攻进账，但经验会略低，再加上后续潮虫团的失利，让本应该6级的皇子还差了一组野没能升6，这就是连锁反应啊。而很明显，游戏进行到这里，标记们的心态已经开始崩塌了。众人打残 Faker， 我说实话，按理来说，加里奥这么个状态，没蓝没血，甚至饼干也吃了的情况下，应该要亏线回城的，但 Faker 就站在这里啊，丝毫不惧。这波有大招 ，QCD 马上赚好了狐狸，他也真的有机会越塔强杀这个加里奥。当然左手选择求稳，我也能理解吧，毕竟可能赵信在蹲 ，Faker 可能故意在卖，但很可惜吧，我觉得左手 C 了一整个 S 赛所积累的勇气，到这里已经泄尽了。他能够把 Zeka 当陀螺抽，可以在小虎面前游龙，但他翻不过 Faker 这座山，这就是差距。这次世界赛左手打得很好了，但面对 Faker 还是不够。当然没有单杀，中路也是有限的，但此时下路已经爆炸了，中路就被迫无限的去下路做看护。我不理解欧恩这突然走上去 Q 一下，把自己打成大残是什么意思？当然下路亏就亏点呗，反正中野靠着给下路吊口气。但狐狸走后不回补，而是继续给神卫送线杀，我只能理解为心态上的完全变形，导致操作和判断都烂掉了。9分钟下路只剩一层塔皮，对位数35刀，正面已经打不了了。小龙也自然被 T1 收入囊中。好在标记这个队伍啊，即便操作有点变形，但死是不会归死的。那10分钟 T1 围绕着第2轮潮虫再次转上，上一轮没有交 TP， 而有 TP 差的标记马上组织了一波反打。T1 并不是不知道自己的三角草有眼，也不是不知道皇子在，但就是仗着有波比挟天飞，他们还是选择推了。决赛的压力啊，其实不仅仅在标记身上， T1 也同样承担着巨额的压力。标记双 TP 下来选择硬杀，武器的判断很贪，但没问题。波比没有 W 假打辅助，他是真杀 AD 啊，他逼出霞的进化和大招，那皇子就有机会杀霞了。而小赵闪现是差一点的，他和瑞尔同步嘛，如果皇子有闪，这波是可以直接2到霞的，但真的就可能是迫于加里奥不知道什么时候支援吧，所以能感觉得到标记在技能的释放上交得很急。狐狸甚至都闪现进赵信圈里拉2段 Q， 为的就是快速击杀。劣势下标记没有办法那么从容的去做每一波决策，而 T1 死归死，但节奏上还是赢的。标记状态太差了，没法吃完所有潮虫，反而是9桶推掉了下路1血塔，又摸了下中路的塔皮。看得出啊，标记的这波反扑也是给到 T1 一些压力的。到这里，标记虽然输2000经济，但 T1 也不敢打得太过了。12分钟，标记主动抱团进野区，这里 T1 想利用加里奥的绕后 TP 眼抓一次机会，但看到狐狸也出现在中路后 ，T1 马上就选择了拉开。游戏进行到这个时间段，双方都不会做太过于激进的决策，反而开始打起了交换。这是整个 BO5 我第一次看到 BLG 不抓机会打架，我也是第一次看到 T1 在压塔上选择那么保守。15分钟 BLG 给狐狸拆下塔加拿一龙， T1 则是拿峡谷先锋吃上塔。T1 的阵容前面讲了，偏防守和反手，他们最好赢游戏的方式是逼资源团打正面推进的话，霞的手太短了，推塔得靠转线。16分钟半 ，T1 利用转线优势拿到上2塔。游戏进行到这里，最难受的肯定是武器大师卡萨拿到电刀后，他中线能站稳，但武器是既打不过9桶，也对不了加里奥，去哪条边线都没办法。所以 BLG 想要抓机会，只能靠狐狸这个长手点去把线推过去，不然永远都是 T1 压线然后逼中。但这样的话，游戏节奏也会放缓，而且经济也给不到武器，但就属于是没办法中的办法了。在冠军点的巨额压力下，双方游戏从14分钟来到了24分钟，彼此都没有一次碰撞啊。T1 也很清楚他们领先，但领先的是不多的，真浪也是不行的。当然 BLG 这个队伍啊，属于久不搞就有点皮痒。其实 T1 控他们第3条龙的时候，自家的中野都在上半区，中路没线的情况下，武器和瑞尔最多就做一下眼差不多了，结果硬要皮一下，直接就白给了，就没一点道理，只能说被打得有点昏。这里我是熏，我人都晕了。
好在只是一个人头，没有带来太大的节奏。28分钟 ，Elk 虽然打出了自己的3件套，但由于卡经济需要多走了一段路去吃红，就导致呢补线的速度慢了。而BLG对于这种兵线防守不算敏感，野辅没有第一时间去补这个线 ，T1 最终是抓住机会将中一塔拔掉。当然这个时间点掉个中一塔影响也没那么大了。在整体经济上，BLG已经默默拉近，武器虽然被压1000，但也有2件套在手啊。而卡莎虽然落后1000，但霞此刻刚好卡在了3件半这个阶段，战力上它不是不可逾越。而一个千载难逢的机会出现了，一个美丽的意外让BLG获得了一个绝佳的机会。上路狐狸处理完兵线，率先来中路抱团，皇子一扣下草丛，瑞尔的探照找到了酒桶的位置，双方围绕着这个河道草的针眼开始博弈。而BLG发现加里奥在接上路线，这让BLG有了拉扯到底的底气。他们不想轻易的交出这个草的针眼，1XO顺势前压 ，Owner 细节走位，赵信叠 QE 的同时躲掉了瑞尔的 Q， 没让瑞尔的余震触发，霞立马反手打输出，小赵更是开收皇子。但这里 ELK 的应对很好，波比其实一瞬间已经做好了反打的准备，插眼给加里奥 TP 位置了，同时呢开启坚定风采想壁咚卡莎，但看到坚定风采的瞬间 ，ELK 就交出了极限超载进入隐身，同时拉到了一个波比翼不到墙的位置，反手将波比打至大残。此刻加里奥的 TP 没有第一时间亮，因为现在亮没有地图资源，BLG是会拉开的。但同一时间 ，Owner 细节的 Q3将皇子的 EQ2连打断，没有位移的皇子血量已经下半了，但狐狸也到了身侧，武器也进入到了河道，皇子反手交出大招，这其实是 Faker TP 的完美时机，但意外发生了，武器大师 QE 把酒桶手里的变异河道蟹给抢走了。那变异河道蟹呢，会将所有的眼全部降低至1丝血，而ELK刚好一个普攻就把这个眼给 A 掉了，一瞬间完美的 TP 眼消失了。霞在皇子大招的前一刻已经交了倒钩打输出，所以在被框后他只能第一时间交大招。那波比不在身侧，小赵又救不了他，在狐狸魅惑压起身的时候，他只能把闪现交了，不然被魅惑住，卡莎就挂上电浆了。皇子残血选择交闪离场，战场一瞬间又被分割成了2端。而欧恩没有注意到霞已经交了倒钩，为了躲倒钩啊，他和大部队稍微分开了一些，2欧一侧，分外眼熟。Owner 见你残血也不管不顾了，直接就捅了上去，可这样他就和大部队分开了。武器和BLG正面已经成了包围之势，但别忘了波比还有大招啊 ，Carry 啊，他开启大招逼退BLG正面的人，随后进草呢又让BLG看不清他的抬手，给霞争取到了一个撤退的空间。可卡莎的蓝眼给的也很快，霞此刻的选择是直接配合酒桶反打武器来一个反包夹，但狐狸选择了预判操作，大招起手一段接金身骗波比砸塔，给武器进场的空间。因为卡莎已经在起飞跑道待命了，可没有想到 T1 的决策也很变态啊，他们瞬间的肌肉判断是反过来的 ，Carry 反而想砸的是武器，而宙斯却判断的是断狐狸，直接就 E 了过去。那冰的反应也很快，闪现躲了砸，宙斯跑开，那没技能的霞直接就暴露在武器脸上了，霞没有任何办法 ，T1 最不能死的一环死了，这对于BLG来说是最好的机会吗？但是这边也倒了，发现秦没秦到，小皮在这，大龙杀了被盗。 T1은 과거, 현재, 그리고 미래입니다. They go back in. Faker flashes in. Down goes Knight. Once again, when you need someone, when you need anyone to stand up and show just what this game's all about, it's Faker. He finds another T1 5-5. The crown may be heavy, but it belongs to Faker. 上面抓宙斯，但是宙斯这边是有末日寒冬，他其实很肉。Faker 给大招想救他，他把他炸到了 Faker 的大脸。Elk 开一个秒结束之后能杀 Faker 吗？这4个人的伤害感觉有点不够，加上大招哇被刮死了，战争刚风把他给带走了。宙斯肚皮一鼓，使劲要走，但这一波好在是能够换掉2个人，他先走，2人全来了。Faker 还没死。 And Faker still stands. He has ascended. 不死的 Faker， 不死的巨象 Unkillable Demon King. Unkillable one more time.
其实我在复盘 BL 剧的时候，最大的感触其实是恐慌。就从 Faker 第4局接管比赛开始到第5局，很明显能感觉到 BL 剧这边竞技状态在下滑。尤其第5局啊，看得出 BL 剧操作的很紧，就是恨不得每一波操作都是 all in 的状态，释放技能交的过满过急了，急切的想要拿到优势，急切的想要终结比赛，他们没能保持平常心，被压力压垮。巨额的压力在摧残着所有的选手，无论你是 BL 剧还是 T1， 唯有 Faker 在最顶尖的舞台，在这群最强之人的较量上，他依旧还是那么突出和闪亮，一如既往。赢不了没办法，复盘我们可以去聊如果，但比赛它只有结果。决赛的结果只能说遗憾吧，但不可惜，也更要往前看。18年 Faker 在心理医生面前落泪，他说他感觉被过去的自己责问，那是 Faker 强大的自尊心，无法接受自己的失误。但现在的 Faker 呢，1比2落后没买装备，赶紧的说一句不好意思。丝毫没有影响他后续的乱杀。Faker 和那个无所不能的自己和解了，他接受了会失误的自己，他依旧有旺盛的求胜欲，依旧对冠军保持着渴望，但不再拧巴，也不纠结，更不会沉浸在过去巅峰的荣光里。Faker 不用向过去祈祷，因为他一直在向前。2022年 ZOFGK 拿下 LCK 春季赛全胜的记录。Faker 接受采访时说，他想以 T1 Faker 的身份创造出超越 SKT Faker 的成绩，要超越英雄联盟最伟大的选手，要超越年轻的自己。哪个25岁的老将能有这样的心气呢？可现在这个名字意思是欺诈者的男人，似乎要把每个诺言都实现了。我想正因为 Faker 是这样的人，有这样的追求，并为之付出行动，也才会让一群年轻及富有天赋的选手愿意汇聚在他身边，跟他一起完成了超越老 SKT 的原班底连冠这样的壮举。所以 Faker 成为了史上年龄最大的 MVP。当主持人问到你上次拿 MVP 时是2016年，那你有什么想对那时候的自己说时，眼含泪光的 Faker 说道：즐기라고 하고 싶습니다。我突然就想到了一部叫《飞驰人生》的赛车电影，里面有一段是这样的，就一个学员问已经是5冠王的教官，你有没有什么在比赛上一击必胜的绝技啊？而教官呢，只给了一个答案，那就是奉献，把你的全部奉献给你热爱的一切。可怕的从来不是大魔王，而是这个魔王他杀不死，能战胜时间的真的只有热爱和奉献。在英雄联盟赛事，现在我们看也有10几年了嘛，纯粹的天赋力量并不罕见，我们见证了太多队伍在力量上的强大了。那胜负本就是这个赛事的常态，但面对失败的模样，克服困难的决心，保持向上攀爬的意志，才是战胜时间的钥匙，这才是选手在最顶级舞台上能够保持平常心的关键。没有经历刻骨的失败，又怎能具备铁打的心脏呢？足球领域的贺炜老师曾经说过，欣赏强大的对手，正是因为有他们的存在，我们才会更强。我想电竞也是如此，人的一生最为辉煌的一天，并不是功成名就的一天，而是从悲叹和绝望中产生对人生挑战的欲望，并且勇敢迈向这种挑战的那一天。连 Faker 都还在追逐着，我们又为何自我设限，觉得击败他无望呢？我当然希望 LPL 能堂堂正正的战胜 Faker 一次，破除心魔。所以打完比赛我很失落，我觉得以后不会有这么好的机会击败 Faker 了，因为就算以后击败了老年飞，那又有什么意义呢？我一开始真是这么想，我有一种此生仅有的机会溜走了的感觉，所以我遗憾了好久，甚至很久都没有敢点开录像吧。可当我重新回顾 Faker 夺冠后的激情呐喊，看到李哥在拿到 F5 MVP 后湿了的眼眶，能够看到他脸上那种纯粹的笑容和呐喊，我也释然了。Faker 明明就已经在往前走了，那我为什么还要固执的认为最强的他还在过去呢？所以我觉得Faker 明年中国见吧，我想明年又能见到更强的你，也希望明年成为更强挑战者的 LPL 能够和你们打出不留遗憾的比赛吧。恭喜 T1， 恭喜 Faker， 2025我们成都见。最后说一下为啥更那么慢吧，原因有2点。第一就是我感觉我现在脑子有问题了，就越来越迟钝了，写文案的速度真的越来越慢，有时候甚至会忘记自己在脑海里写好的副稿，加上这期特别长就拖了特别久，中间文案删改了很多次了。其实我清楚标剧最后输了，复盘的流量肯定不好嘛，做了也是掉粉，但我还是不想敷衍这么精彩的比赛吧，哪怕看的人不多，也还是想做得好一些，就全当是为了我自己和那些热爱英雄联盟比赛的观众有做个纪念吧，总不能只有在赢
迎合有热度的时候才去喊热爱吧。第二个原因就是因为人力嘛，因为我们工作室这里自某人呢是一直要接外包养活大家的，毕竟自媒体的收入也不是很稳定嘛。然后这期呢工程量很大，所以一直也在等四某人的档期。同时呢，今年我又结婚了嘛，我老婆也是一直负责我们频道的后期。结果9月份的时候，我家宝宝出生了，然后我老婆也休产假了，所以 S14就做得格外的累，所以拖着拖着就12月份了。第一次当爸爸也很耗精力嘛，所以最后就晚了一点，实在是很抱歉。我想会看到这里的观众应该都是和我一样很热爱电竞、热爱英雄联盟的人。输赢是比赛的一部分，但不是全部。无论支持的队伍今年结局如何，希望大家能和我一样，从过程中获得一些正能量，不要忘记了初心。那很感谢你看到这里，也希望大家明年越来越好吧。我是袁某人，我们25年见，拜拜。